全球冰封，末日寒流降临，全球1半以上的人被冻死去的人变异成丧尸，收割幸存者的生命，重生回到末日降临前10天。我第一件事就是找到后妈和同父异母的弟弟分割财产，只因上一世被2人设计，让我差点死于丧尸群中。一股莫名的爽感让肖楠睁开双眼，只见一位身穿制服的漂亮小姐姐正躺在床上。肖少，你怎么了？不要停，继续吗？你是苏菲？讨厌了，明知故问。肖楠此时有点懵逼，他清楚地记得世界末日来袭，自己被后妈和弟弟赶出家门，还好觉醒空间一这才在末世苟活了3年，可最终他还是被丧尸包围。当再次睁开眼，就是眼前这帮哇塞景象，肖楠猛地想起了什么，连忙翻找手机。讨厌了，肖少，就知道你又要拍视频。肖楠没管他，只是赶紧解锁了手机，望着手机屏幕上的日期，肖楠震惊了，他居然重生回到了末世来临的前10天。那我岂不是有很多时间来准备即将到来的世界末日了？一想到这里，肖楠连忙将苏菲从别墅赶走。上一世自己被后妈和弟弟摆了一道，直到末世来临，1分钱都没有得到。这一次我还能让你们得逞。海城市一别墅内，当肖楠赶到时，客厅里已经坐了6、7个人。肖楠，你回来了，陈律师已经等候多时了。肖楠都不用看就知道是父亲的拜把兄弟王健。上一世正是他联合着后妈把自己坑得差点丢了性命。见肖楠没理自己，王健自顾道：肖楠，本来这种场合我是不该来的，但是我毕竟是你父亲生前最好的兄弟，所以我也来做个见证。肖楠再次忽略了他，直接对程律师道：程律师，你可以公布我父亲的遗嘱了。张丽女士，肖楠先生，肖爽先生，我是肖峰董事长委托的律师程刚，后面这位是公证处的公证人员。按肖峰董事长遗嘱，如果他发生意外，就将他本人名下所有财产分配如下：由肖楠先生继承集团所有股份200亿，张丽女士和肖爽先生共同继承别墅2套以及存款20亿。后妈张丽和弟弟肖爽却大吃一惊：不可能，程律师，你是不是搞错了？有没有搞错？集团价值200亿的股份一点都没留给我。这是遗嘱的文字证明和视频证明，两位可自行查看。张丽赶紧拿过遗嘱，仔细看了好几遍，确认遗嘱的真实性后，颓然地坐到了沙发上。肖爽坐在一旁愤怒地看着肖楠，好像这一切都是他这个同父异母的哥哥造成的。虽然能分到20亿存款也不少了，但和200亿的公司股份相比，瞬间就不香了。好了，遗嘱已经公布了，接下来我和公证处的人员会负责监督执行，还希望各位能够配合我们的工作。等等，程律师，这股份交接事关重大，董事长不在了，我作为集团第2大股东兼董事长，觉得有必要先通知下其他董事会成员，以免集团内部产生矛盾。肖楠在外求学这么多年，肯定不熟悉公司内部情况，更何况公司一直是由他后妈张丽和弟弟肖爽在打理，所以还请给我们多留出一点时间处理一下。听王健这么说，张丽突然一改愁容，笑着说道：对呀，肖楠，只是怕你突然接手，公司内部会不服，所以小妈先给你铺路，毕竟你也不想你父亲一手创立的公司发生什么变故，对吧？听完程律师公布的遗嘱，再看着满脸真诚实则威胁的2人，肖楠心中冷笑不已。还有10天末日就要来临，我才不会和你们抢那些没用的股份，变现也来不及，能立马拿到手才是自己的。小妈，其实哪用得着这么费劲呢？公司既然都是你和弟弟在打理，我就不参与了。不如这样，我来继承别墅和20亿存款，你们来继承公司股份可好？肖楠此话一出，众人全愣住了。这小子该不会是个傻子吧？放着200亿不要，非要20亿。张丽还以为肖楠在耍什么花招，警惕地问道：你什么意思？小妈，不用紧张，如果你不相信的话，程律师和公证处的人都在这，可以做个见证，只要你们同意，立马就签协议。此话当真？绝对真实。如果是这样，事情就好办了，反正你们都是一家人，怎么分都是你们的事。不过如果按照肖楠说的办，的确能省去不少麻烦。这个老东西还真是不要脸，等末日来临，看你们还能蹦跶多久。签协议之前，我有2个条件：第一，20亿存款必须马上到我账上；第二，这套别墅我就不要了，我只要紫金山上的那套。作为补偿，你们再给我5个亿，外加1辆车。如果能做到，立马就签协议。好，就这么办。妈，紫金山那套别墅可是给我买的，刚装修好还没住呢。我可是给我朋友们许诺，这几天要带他们去开 party 呢。你给我闭嘴！这个没出息的东西，有了公司股份，什么别墅买不到。达成了协议，在程律师和公证人的见证下，协议签字生效。25亿存款很快到了肖楠的卡里，分了25亿财产。肖楠开车回到紫金山别墅，时间紧迫，得赶紧把别墅改造一下。打电话给全市最大的装修公司。喂，装修公司吗？我这里有一单大活，地址是紫金山250号别墅。好的，没问题，半个小时赶到。半小时后，你好，肖总，我是思远装修公司经理穆思远。你好。然后我把自己的想法详细给他讲述了遍。肖总，你确定要按你说的那样改造？你可别逗我。合着你以为我逗你玩呢？肖总消消气，我觉得你的这个改造思路，我妹妹或许能够帮助到你。穆思远说着跑回自己车前，只见从车上下来了一位身穿长裙的女孩。当女孩走到肖楠近前时，肖楠都惊呆了。
他都不知道怎么去形容了，身材和颜值都无可挑剔。难道是为了接这一单生意，让他妹妹来色诱我？我是答应呢，还是答应呢？肖总，怎么了？肖总，我听我哥说，你想把别墅改造成末日庇护所。穆姑娘叫我肖楠就好，我就是想打造个末日庇护所。那肖总，你再详细跟我说下你的想法行吗？好，跟我来。一番沟通后，肖楠开心的不得了，他感觉这个穆婉清比自己懂得多，各种细节都有考虑在内。穆姑娘，感觉你对改造庇护所很熟悉的样子，你之前设计过吗？没有，其实我是个末日重度爱好者，没事就喜欢胡思乱想，设计一些末日城堡什么的。穆老板，我觉得穆姑娘的想法很合我意，你们能不能抓紧给我出一个全面的施工设计图，然后给我报个价，合适的话马上就开工。好的，肖总，我现在就打电话叫几个工人来测量，今天保证给你出施工方案和设计图，明天报价。送走穆婉清兄妹俩，肖楠躺在床上思考着。明天一切顺利的话，下一步就要开始囤物资了，这可是个大工程啊。第二天，穆婉清顶着黑眼圈将图纸和报价交到了肖楠手中。肖总，初步估算3000万能将婉清的设计方案搞定。肖楠仔细看了看图纸，非常满意。多少天可以改造好？这个最快也要15天，因为有些材料和设备需要定做。什么？15天不行，时间太长了，还有不到9天，末世就来了，我最多能给你们8天的时间，能不能做到？穆思远一听，有些为难的道：肖总，这个恐怕做不到。我可以加钱，4000万怎么样？肖总，这不是钱不钱的问题。 5000万。好吧，我尽力。我要的是必须，不是尽力。成交，我保证按时完工。见过豪横的，还从没见过如此视金钱如粪土的土豪。这肖总的钱花的就跟捡来似的。婉清，你一夜没睡，要不我先送你回去休息吧。肖楠看到穆婉清的样子，的确是有点太憔悴。虽然对方是为了赚自己的钱，但是真的是用心了。穆姑娘，要不我开车送你回去休息吧，让你大哥在这坐镇，我正好也有其他问题向你讨教。穆婉清犹豫了一下，但是想到肖楠可能真的有什么事情请教自己，所以也就答应了。穆婉清让肖楠把他送到了学校海城艺术学院。肖楠这才知道穆婉清还没毕业，只是在哥哥的公司实习而已。肖总，末日物资清单，我仔细想想，晚上再发给你。没问题，不过你先好好休息，看你这眼睛都快成熊猫眼了。好，那我先回去了，拜拜。随后肖楠开车直奔海城市最大的仓库基地，租了5个仓库，5个冷库，分别用来存储生活用品和蔬菜肉类食品。哎，要是我前世觉醒的空间异能也跟着重生过来就好了。想到这，肖楠赶忙找了个没人的地方，脑海中心念一动，前方果然出现了一道空间裂缝。没想到我的空间异能竟然也跟着重生了，看来老天都要让我在末世称王呀。肖楠身体微微向前一倾，顿时一股吸力将肖楠吸进空间裂缝中，呈现在眼前的是一个足有10个足球场大小的空间。前世一直觉得这个异能很鸡肋，除了能装东西，一点用处都没有。在末世里，物资本就极其匮乏，空间再大又有何用？如今在末日到来之前，自己就拥有了空间，这不是妥妥的要逆天吗？肖楠脑海中心念一动，瞬间传送回了现实世界。接下来就是疯狂囤货。首先来到当地最大的肉类批发市场，肖楠直接开门见山的问道：老板，牛羊猪肉各多少钱一吨？先生，请问你需要多少？各1万吨。我操！你不会是来找茬的吧？你就说你们有没有，钱不是问题。所有肉类一律按照批发价，总共7亿元。我倒要看看你能不能拿出这么多钱来，敢耍我，我要让你吃不了兜着走。肖楠连眼睛都没眨，直接付上2亿定金，留下地址，只留下肉铺老板站在原地凌乱，随后赶往蔬菜批发市场，什么辣椒、黄瓜、茄子、西红柿，总之眼睛能看到的东西全部来上10吨，最后一结算才花费1亿。这也忒便宜了。哎，有钱人的生活往往就是这么简单，枯燥且无聊。安排老板将货物送往别墅后，又来到调料专区、水果批发市场、米粮批发市场、海鲜批发市场。无论肖楠去到哪，都是一场地震级别的轰动。一天忙活下来，25亿基本只剩下一半了。不过这点物资还远远不够，真的是逛不动了，剩下的网购吧。也不知道妹子为啥这么喜欢逛街，这也忒累了。回到别墅，肖楠打开网上商城，又开始了买的幸福时光。对讲机、帐篷、汽柴油发电机、太阳能发电板，总之一切能用到的户外用品，肖楠都买了一个遍。特别是烟酒，肖楠买的最多。没办法，末日生活里精神太压抑了，总得释放一下。喂，肖总，你要的末日物资清单我都给你列好了，你现在有时间吗？我拿给你看一下。有时间，穆姑娘，你过来吧。不一会，穆婉清就赶到了别墅。肖总，这是我列出来的物资清单，你看一下。肖楠接过穆婉清手中的物资清单，仔细看了一遍。不得不说，这穆婉清不愧是末日重度爱好者，这列出来的物资也忒全面了。穆姑娘，我肚子正好也饿了，你帮了我这么大一个忙，我请你吃饭吧。想吃什么尽管说，可千万别跟我客气。随便什么都行。穆婉清有点不好意思，这也太丢人了，肚子竟然在这种场合咕咕叫了起来。女人可不能说随便哦，就像男人不能说不行一样。那要不就去海角饭店吧，那里的菜超级好吃，还实惠，行不行啊，肖总？行，带路。身为一个男人，咱能说不行吗？在穆婉清的带领下，两人来到海角饭店。
由于正好是饭点，现场有很多人正在排队等候位置。能让这么多人花费时间排队，那这家饭店的味道肯定不错。当然了，这可是我们大学城公认的美食打卡地。两人排了将近1个小时，都快饿得前胸贴后背，这才排到他们。两位吃点什么？木姑娘，你点菜吧，这你比我熟。一份油焖大虾，一份麻婆豆腐，一份酱爆猪蹄，再来个你们店的特色蟹肉包。好了，就这些，多了吃不完。美女好运气，今天的最后一份蟹肉包正好被你点了，祝你们用餐愉快。这里的菜还限量啊？当然了，这些肉包是老板亲自做的几个特色菜之一，每天就100份，不提前预定的话，你都不一定能吃上。今天你运气不错，算你有口福了。哦，饥饿营销。很快，其他3个菜上桌了。正当服务员端着蟹肉包往肖楠他们这桌走来时，被一个浓妆艳抹的黑丝妹拦住。这份蟹肉包是哪桌的？16号桌的。能把这份让给我吗？抱歉，这个我们做不了主，你得去问16号桌的客人。黑丝妹跟着服务员来到肖楠他们桌前，当看到穆婉清时，黑丝妹有些意外道：哟，穆婉清怎么是你呀？好巧啊，王敏同学，你也来这吃饭了。王敏都没回应，便把目光锁定在了肖楠身上。但是看到肖楠穿着普通时，顿时有些鄙夷，阴阳怪气的道：真稀罕，我们学院的大校花竟然和一个男人一起吃饭，他是你男朋友吗？不是，只是一个朋友。是这样的，穆婉清同学，我今天想请我男朋友来尝一尝蟹肉包，可是点晚了，最后一份被你们要走了。你也知道的，我男朋友是海城市鲜肉批发市场老板的公子，平时大鱼大肉吃腻了，今天我带他来换换口味，你看能不能给我个面子？蟹肉包让给我，以后我男朋友有什么装修的活，多给你哥介绍介绍。黑丝妹说到男朋友时，还特有深意的看了肖楠一眼，意思很明显，我男朋友你们高攀不起，识相的话赶紧把蟹肉包让给我。抱歉，王敏同学，我朋友今天也是第一次来，我也想让他品尝一下这道菜。这样吧，这道菜100多块钱，我出5倍的价钱买下来，不仅够你们吃这顿的饭钱了，还能剩下不少，多划算。看不起谁呢？服务员把蟹肉包放桌子上来，今天这道菜老子吃定了。还有，把这只烦人的苍蝇给我赶走。你说什么？简直给脸不要脸！今天我要让你这种人记住得罪上层人的下场。这时一男青年闻声从肖楠身后赶来，关心的问道：怎么了，小米？谁惹你生气了？这个穷鬼竟敢骂我是苍蝇，我不管，今天你不把他嘴打烂，我跟你没完。你太过分了，王敏同学，不允许你侮辱我的朋友。我过分？臭婊子，真把你自己当校花了，长得好看有什么用？还不是找了个穷鬼男朋友。低贱！你赶过来的青年男子看到穆婉清时眼睛都直了。卧槽，这妹子真好看。王敏虽然也挺好看，但和她比起来，就好比野鸡跟凤凰。正好今天施展下威风，让这美女看看哥的实力，搞不好这美女就投怀送抱了呢。那个谁，给我过来，看老子今天不。年轻男子刚要动手，突然看到肖楠的脸，顿时哑巴了。肖董，怎么是你？我们认识吗？你好，肖董，我叫李飞，海城市鲜肉批发市场老板李刚是我爸。今天上午你在我们家市场下的7亿订单，我们家族都传开了。呵呵，小李总，海城还真是小啊。李飞此时的脸色是要多难看有多难看。肖总，你怎么来这种地方吃饭？肖楠看了一眼愣在一旁的王敏，冷笑一声：我这种穷鬼只能来这吃饭了。肖总，这里面是不是有什么误会？误会，王敏同学今天非要买下我们的蟹肉包，我们没同意，他就侮辱我和我朋友，你觉得是误会吗？李飞一听算是明白了，这娘们真他娘的能给自己找事。你这么个贱人，吃个饭也能给我整出事来，还得罪我家的大客户，快点给肖总和这位美女道歉，然后滚蛋。你打我？打你都是轻的，真把自己当盘菜了，赶紧道歉，要不然我让人把你弄到海天盛宴里去给人做游戏工具。王敏一听去海天盛宴，顿时吓得一激灵，连忙双膝跪地对着肖楠道：对不起，肖总，是我狗眼看人低，冒犯了你，请你原谅。我觉得你更应该给我朋友道歉。婉晴同学，对不起，是我的错，求你看在咱们是同学的份上，原谅我这一次吧。穆婉清终归还是心软，既然对方道歉了，也不好再过于追究。见肖楠和穆婉清没再说什么，李飞嫌弃的看着王敏道：赶紧滚，以后都不要再让我看到你。王敏像是得到了特赦一样，立即起身狼狈的走出了饭店。小李总，要不坐下来一起吃点？不了，我就不打扰了，这顿我请，我去把账给你结了。等等，小李总，今天是我请朋友，所以请不要抢风头。李飞看了一眼穆婉清，瞬间秒懂，正准备要告辞，却听肖楠问道：对了，你说的那个海天盛宴是个啥玩意？还有那游戏工具人是什么意思？肖总，这你都不知道？我这几年一直在国外，所以难怪。这海天盛宴是海城市这几年才兴起了一场活动，专门邀请一些上流社会的人来参加。这不，今年的海天盛宴还有7天就举行了。至于游戏工具人嘛，这里说不太方便，我加你个联系方式，咱俩私底下聊。我懂。加了肖楠的联系方式，
李飞便先告辞了。萧南和穆婉清早就饿得撑不住了，对着面前的美食就是一顿炫，这味道用一个字形容就是 YYDS。和穆婉清吃完饭，萧南来到收银台结账。你好，我能见见你家老板吗？帅哥，你见我们老板做什么？原本我还很好奇，是什么样的大厨能做出这般美食？如果是姐姐你的话，这就说得过去了。帅哥嘴很甜嘛，这么会说话，姐必须得给你打个折呢。我叫鲁优，以后来提姐的名字，一律给你打8折。鲁优，那谢谢优姐喽。萧南来见老板的目的就是混个眼熟，将来在末世碰到也好拉拢到身边来给自己做厨师。没想到这个鲁优不光厨艺好，人还长得贼带劲，这要留在身边，谁还有心思想着吃饭啊？将穆婉清送回学校，萧南赶回别墅，半路遇到一座大型加油站，订了1000吨汽油、1000吨柴油，又找老板托关系订了1000吨无烟煤，留下地址，确定好收货时间，这才回到别墅。刚准备躺下休息会，这时电话响起。喂，肖总，你订购的鲜肉我们给你送到了。好的，我马上过来。别墅门口，装修工人正在施工，无数的送货车队排成长龙。肖总，你订购的鲜肉已经到位，放在什么地方？就放在院子里吧。肖总，放在院子里不怕被雨淋了发霉吗？这你不用管，我自然有我的办法。那好吧。一声令下，车队缓慢进入别墅，将所有鲜肉卸在院子。肖总，你订购的蔬菜到了，你看卸在什么地方？你们排在猪肉车队后面吧，等猪肉卸完再卸蔬菜。好的，肖总。萧南从白天忙到夜晚，等所有工人都走后，萧南才打开空间裂缝，将所有物资全都收了进去。由于空间内是无时间状态，所以萧南根本不担心物资放进里面会过期或者发霉。就比如将一杯开水放进去，不管过了多久再拿出来，它都是热的。唯一的坏处就是不能存放活物。陆续忙碌了好几天，距离末日降临前3天，李飞带着萧南来到了海天盛宴拍卖会。各位朋友，各位来宾，欢迎来到海天盛宴拍卖活动，现在开始。首先第一样拍品是一辆重卡越野房车，代号末日征服者，起拍价3000万，每次竞拍价不得少于1000万。喜欢越野冒险的朋友们可千万不要错过这辆越野房车。我看上了，我出4000万，各位朋友们就不要跟我抢了。开口之人正是萧南同父异母的弟弟萧爽。众人一听是萧家二公子，全都识趣的没去和他竞拍。既然没人出价，萧爽先谢谢各位朋友成全了。正当他兴高采烈的准备去交钱时，萧南开口了：我出5000万。全场顿时一片安静。当看到是萧南时，全都懵逼了。这不是萧家的大公子吗？怎么这哥俩互相干起来了？对呀，都说这哥俩不对付，看来是真的。接下来有好戏看了，你们猜谁能拿下这房车？二公子吧，听说他刚继承了公司的股份，应该不差钱。萧爽看到是萧南出价时也是一愣，这废物怎么也来了？不过就你分的那25亿，敢像老子一样这么豪横的花吗？我出6000万。1000万的加，太麻烦了，1个亿。我靠，牛逼！萧南此话一出，顿时全场轰动。这萧家大少爷也挺豪横啊，不过就是有点傻，1亿就买这么个大玩具。就是，1亿都能让多少妹妹现身了。萧爽这边都快气炸了，他这个大哥肯定脑子有病，这车也不值这么多钱了。咽不下这口气的萧爽还想加钱，被身边的朋友劝了下来。爽哥，没必要和他争，你要真喜欢这玩意，找厂家定制，1、2个月就做出来了。对啊，爽哥，房车有什么好玩的？我们想去深海，咱们还是去看看游艇吧。好吧，听你们的，既然你们喜欢大海，我一定把末日游艇给你们拿下。萧南如愿以偿的拍到了越野房车，接下来的竞品可谓是五花八门。不过这些萧南都没多大兴趣，直到一艘末日豪华游艇的出现引起了萧南的注意。这游艇等到末世大洪水时期肯定能派上大用场，不过现在身上只有8亿了，不知道够不够。果然豪华游艇的起拍价就是4亿。5亿我萧爽要了，只要大家不跟我抢，改天我请大家去深海玩一圈，一切费用都算我的。萧爽一开口，几位跃跃欲试的公子哥也就不打算抢了，能免费去玩一次这不香吗？见众人很给面子，萧爽洋洋得意。慢着，我出5亿5000万。萧南一开口，人群中又炸了锅。这萧家大公子是故意跟二公子对着干吧？谁说不是呢？不过这哥俩是真有钱，就跟大风刮来的一样。这大公子再有钱也没二公子有钱啊，人家可是继承了200亿的公司股份。听到周围人议论纷纷，萧爽顿时很没面子，愤怒的吼道：我出7亿，这游艇我要定了，你特么不是很喜欢跟我抢吗？你倒是再出价啊！7亿已经是他的极限，但他猜测萧南的钱应该也不多了，所以他有90%的把握能拿下。就在他以为10拿9稳的时候，萧南说话了：10亿，这游艇今天我也要定了。所有人都惊讶地看向萧南，萧爽更是气急道：萧南，你光喊价，你拿得出这么多钱来吗？我是没有这么多钱，但是我可以先交8亿定金，剩下的2亿我后天交清，举办方也没说这样不可以吧？那你要是反悔怎么办？这个简单，可以签个合同，要是后天我付不清2亿尾款，作为惩罚，我付的8亿定金就归主办方了。主办方对萧南提出的条款欣然同意，稳赚不赔的买卖不做，又不是傻子。最终萧南成功拍下游艇，萧爽这边气的是牙痒痒。既然你什么都想跟我抢，那就别怪我心狠手辣了。说完愤怒的看了萧南一眼，不甘的离开了会场。
海天盛宴结束，肖楠刚想离开会场，就收到了穆思远打来的电话。肖总，别墅已经按照你的要求改造完成，你什么时候有时间过来验收一下？好的，我马上回来。刚到紫金山别墅，肖楠就被眼前的景象所震惊。原本普通的别墅围墙全都加高至4米，还装上了电网，大门也换成了厚重的钢板。肖总，这是电网开关，只要压红色按钮，电网就可以立马增上高压电。我还连接了大型发电机，就算停电的情况下，电网也能正常使用。思远大哥做得不错，我还按照你的要求，在围墙里面浇筑了钢板，除非有坦克来，不然什么车都别想撞它院子。地下室也改造成了一个大型蓄水池。除此之外，每个房间里还安装上了地暖，就算外面气温达到零下100度，房间里面也能保持恒温。至于别墅顶部，全部铺满了太阳能板，作为发电的第二选择。辛苦了思远大哥。今晚12点以后，末日就会降临。有了这栋固若金汤的别墅，不仅不用怕被冻死或者被丧尸咬死，反而还可以舒舒服服的躺在别墅，享受幸福时光。走，思远大哥，我请你们兄妹俩去吃顿好的。肖总，你多加的2000万只用了1000万，剩下的退还给你。肖楠真的被惊讶到了。思远大哥，你也太实诚了，这钱你就收下吧。肖总，我做生意有一个原则，那就是只拿自己该拿的。任凭肖楠怎么劝说，穆思远最终还是把钱退还给了肖楠。饭后，肖楠还是动了恻隐之心，悄悄来到另外一个房间，从空间里拿出2套羽绒服送给兄妹俩，把兄妹俩都给整人圈了。这大夏天的送羽绒服，这肖总脑子是不是有点问题？但碍于肖楠的面子，只能勉强笑着收下。我知道你们肯定觉得我很奇怪，大夏天的送羽绒服，不过你们要是愿意相信我的话，就带在身上，等过了今晚12点，你们想怎么处理就怎么处理。我只能做到这里了。就算我告诉他们兄妹俩说今晚末日会降临，他们肯定也不会相信。送走兄妹俩，肖楠决定用剩下的几个小时再去采购一些药品。少爷，我们查到这几天他和海城艺术学院一名叫穆婉清的女学生走得很近，很有可能是情侣关系。能把这个女学生骗来吗？少爷，我原先玩过的一个学生，正好也是那个学校的，他说可以把她约出来。肖楠，你等着，今晚我要让你尝尝被人夺走心爱的东西的滋味。肖楠，如果不想你女朋友穆婉清被人糟蹋的话，赶紧来紫金山别墅。怎么把穆婉清给扯进来了？不过既然你自己送上门来了，倒是省得我再去找你了。肖楠急忙开车往回赶，半路还不忘给后妈打了个电话，让她到紫金山别墅好好谈谈。刚回到别墅，就见穆婉清被人五花大绑从车里拽了出来，后面还跟着她的同学王敏。里面谈？特么的，当然里面谈。老子的别墅让你整得跟个监狱似的，我得看看这里面让你糟蹋成啥样了。刚进入别墅，肖楠就被人从上到下搜了一遍，确定没有武器后才被放开。放了他，我跟他没啥关系，拿他要挟我没用。怎么没关系？每天不是接就是送的，还经常一起吃饭，还说不是情侣。闭嘴，男人说话，女人别插嘴，滚一边去。肖楠，既然你说和他没关系，那就更好办了。这么漂亮的姑娘，我也心动了。正好今晚我享受享受，你不会介意吧？肖爽，你放了他，管我怎么样？咱俩的恩怨咱俩解决。那好啊，你跪下来求我啊！你说你欺负一个女人还是个男人吗？我是不是男人？看我的表演不就完了？说着就要伸出手去扯穆婉清的衣服。你敢？我还真是给你脸了。别动，再动老子就打死你。好好好，我不动，我不动。就在这时，别墅里突然进来了2个人，正是后妈张丽和王健。儿子，快把枪放下，对付这么个废物，何必冒杀人的风险？妈，这事你别管，今天我必须要他付出代价。肖楠，今天这是你想要了结，就把这栋别墅还给我，再向我磕头认错。至于这娘们，我玩一夜就还给你。肖楠，你还不赶紧答应，非要闹出人命你才高兴。对呀，一个女孩而已，玩一次又少不了一块肉。我答应你，等明天我给你100万，让你带着这女孩远走高飞，也算是我这当后妈的尽了最后的情分。肖楠看着他们你一句我一句的都快气笑了。他看了看时间，11点59分，还有1分钟，末日寒流就会降临。他等的就是这个机会。末日寒流降临，所有人都感觉到脑袋一阵刺痛，并伴随着耳鸣声，肖楠也不例外。但是上一世经历过，早有了心理准备，趁着这个间隙，一把抢掉肖爽手中的枪。我操啊！我的腿，我的腿！肖楠，你居然敢开枪，你死定了！与此同时，每个人的手臂上都显示出一排时间，在末世降临的一瞬间，所有人类都会获得1年的生存时间。看见你手臂上的时间没？不想我开枪的话，就用意念把上面的时间输送给我，自己只留10分钟就行。肖爽挨了一枪早就怕了，他虽然觉得这么做对自己没好处，但是他真的怕死，连忙照做。肖楠看着手臂上增加的时间非常满意，然后对其他人说道：还有你们，如果不想肖爽死的话，都按照我刚才说的做。好好好，肖楠你别冲动，不要伤害肖爽，我们照做就是了。怎么哪里都有你，我就奇了怪了，难道肖爽是你的儿子不成？王健和张丽脸色顿时不自然起来，
还真是隔壁老王啊！我就说萧爽怎么长了一副猪腰子脸，原来是随你啊！都别墨迹了，赶紧把时间传给我。不一会的时间，除了穆婉清，在场所有人全将时间传送给了萧南，然后给穆婉清松了绑。上一世被你们设计，让我差点死在丧尸群中，现在你们已经结束了。我真嫌弃萧爽这个杂种的血会弄脏我的别墅，现在你们可以滚了。张丽和王健连忙扶着萧爽狼狈不堪地向别墅外走去，临走时还恶狠狠地说道：萧南，不管你有什么底气，不过就凭你开这一枪，等着牢底坐穿吧。王敏趁萧南不注意，刚要开溜，穆婉清一个箭步冲上去。从今天开始，我见你一次打你一次，说到做到。妈，快叫人给我弄死萧南！儿子，你放心，妈一定替你报仇，我要让萧南不得好死。放心吧，明天我就找关系，先把萧南抓起来，最后再做点手脚，偷偷的弄死他。妈，我好冷啊！还有这手臂上的时间就剩5秒了，我怎么有种不好的预感？突然萧直头栽倒在车后。儿子，你怎么了？张丽急得大叫，刚刚还好好的，怎么突然就不行了？萧南，我儿子要是有个3长2短，我定叫你生不如死。穆姑娘，对不起，今天是我连累了你，你放心，我……还没等萧南说完，穆婉清哇的一声哭了出来，直接抱住了萧南。猝不及防的萧南都被整不会了，只能拍打着穆婉清的后背，轻轻的安抚着。就这样，穆婉清的心情渐渐平复后，才不好意思的放开了萧南。突然看到自己手臂上显示的时间，纳闷的问道：萧总，这时间是什么意思？你好像很懂。这个我一时半会也跟你说不清楚，但是你只要记住一点，千万不要让时间清零，因为会死。时间越多，生命就越长，身体也会变得很强大。不过时间是不能强行掠夺的，只能对方主动用意念传输。那刚才那些人只剩下了不到10分钟，岂不是？是的，他们时间一到就会死亡。萧南的做法让穆婉清感到一丝害怕。萧总，时间不早了，我看我还是回去吧。你走不了了。什么叫走不了了？你想对我做什么？你想什么呢？现在外面气温已经降到零下30度了，你出去会被冻死的。你开什么玩笑？这大夏天的会被冻死？不信邪的他刚来到门外就被惊呆了，大雪纷飞，寒风刺骨，仿佛来到了北极一样。怎么不走了？那个啥，我还是等雪停了再走吧。萧总，你好像提前知道这一切要发生。我说我做了一个梦，你信吗？穆婉清点了点头，好像也只有这种解释了。而且在我的梦里，现在还只是开始，等寒流过后，冻死饿死的人会变成丧尸，动物也会发生变异，开始攻击活着的人类。穆婉清倒吸一口凉气，难道真的要世界末日了吗？这也太惨了吧！要真是这样，还活个什么劲？但他又不得不选择相信，因为现在寒流的确发生了。萧总，你手机能不能借我给哥哥打个电话？我手机被刚才那伙人收走了。当然可以。您好，您拨叫的用户已关机，请您稍后再拨。怎么办？我哥哥是不是出什么事了？别着急，说不定你哥在家睡觉呢，只是忘了给手机充电。不可能，他下午还给我打电话，说他接了个装修的活，晚上请那个老总去洗浴中心过夜，现在不可能回家。好你个穆思远，你也接了我装修的活了，怎么不请我去洗浴中心过夜？冻死你得了。别担心了，洗浴中心有热水暖气，搞不好这会正有人给他暖床呢。怎么可能会有暖床的？都是大男人抱一块，那不恶心死了。哎，好单纯的妹子，这几天你就老老实实的在这待着吧，等寒流过去，我再带你去找你哥哥。好吧，也只能先这样了。全球冰封，末日寒流降临。当别人在冰天雪地被丧尸追着拼命逃跑时，萧南却和校花穆婉清在别墅里开着暖气，吃着火锅。每天吃速冻食品，我都快吃吐了。我好想念海角饭店老板的菜呀！这时候谁要能给我几盘海角饭店的菜，我一定会嫁给他。他这话是说给我听的吗？这是在暗示我吗？萧南的空间里还真有几桌海角饭店的菜，都是之前订购的。那啥，刚才看你做饭都累坏了，你先去休息会吧。好吧，经你这么一说，我还真有点困了，那我先去休息了。傍晚趁着穆婉清休息的时间，萧南直接从空间里搬出来一桌海角饭店的菜。至于怎么跟穆婉清解释饭菜来源，那只有等他成为自己人的时候再解释了。果然，还在熟睡的穆婉清就被一股熟悉的味道吸引，他赶紧跑进客厅一看，瞬间被惊呆了。我的天，萧总，这饭菜你从哪里弄来的？甚至都还是热的。穆婉清同学，这好像不该是你关注的重点。你的意思是？对，我就是那个意思。穆婉清的脑子有点懵。难道萧南也喜欢我吗？他人长得帅，还是个土豪，自己应该配不上他吧？他承认经过这几天的相处，早就喜欢上了萧南。穆婉清同学，早上某人可是说过，只要有人能给他几盘海角饭店的菜，他就嫁给那个人哦。所以你愿意做我女朋友吗？看到萧南炙热的目光，穆婉清害羞的点了点头。夜很长，梦很短，一夜无眠，直到第二天下午。你个骗子！我骗你啥了？你就是骗子！老实交代，昨天吃的饭菜你从哪里弄来的？
末日来临前，我觉醒了空间异能，在空间里存了点物资。萧南说完，像变魔法一样从空间里拿出了一瓶饮料。穆婉清不可思议地看着萧南，他一时间还真有点无法接受这么神奇的事情。那我也能觉醒异能吗？当然了，等寒流过后，大部分人都会觉醒。不过你也别着急，我看天气，这2天寒流应该就会结束。到时候先去找你哥哥，再去海角饭店看看鲁优是否还在店里。拿着这个防身用，万一有危险，你懂的。一切准备妥当，两人上了车开始出发。一路上能看到不少被冻僵的尸体。萧南没做停留，在穆婉清的指引下开到了穆思远所住的小区。来到穆思远所住的楼层，穆婉清迫不及待地敲了敲门，没有人回应。你让开一点，我把门踹开。在房间内找了一圈，依然是没有人。穆婉清是既开心又担心。开心的是哥哥没冻死在家里，担心的是哥哥有可能会冻死在洗浴中心。整个海城市洗浴中心太多了，我们不可能一家一家的去找，危险系数太高了。穆婉清也清楚，就没再强求。你好，你们是来救援的吗？不是。你们有吃的吗？能不能给我一点？我实在太饿了。穆婉清一看，原来是他哥哥的邻居。有，你等等。婉清，你等一下，食物有，但不是免费的，你得拿东西换。可以，你要什么东西换？我用钱买也可以。不要钱，把你手臂上的时间传输给我们100天，我们给你1袋大米。这个男人伸出手臂看了看，还有350多天呢。他不知道这个时间有什么用，但感觉100天能换1袋大米很值。好，我换。随后在萧南的指导下，男人将100天的时间能量传输给了穆婉清，他也得到了1袋大米，心满意足的离开了。你是不是想说我为什么不能无偿的帮他？是的，明明对我们来说只是举手之劳。婉清，你要记住，这个世界上没有免费的午餐，对别人的怜悯就是对自己的不负责任。要想好好活下去，就是要想尽一切办法获得更多的时间能量。穆婉清重重的点了点头。快开门，臭娘们，让哥几个卸货，保证让你舒舒服服的。都老娘们了，还当自己是黄花大闺女，装什么纯呐？我跟你说，在这一片老子就是爷，把爷伺候好了，以后你这饭店我们罩着了，保证谁也不敢来闹事。鲁优在屋内听着气得直哆嗦。你们这帮畜生，我好心收留你们，你们却恩将仇报，你们一定会得到报应的。报应？这都他妈几天了，我们也没见到什么报应。别跟他废话，快点把门撞开。几人不再废话，开始猛烈撞门。咣当一声，门终于承受不住撞击，轰然倒地。你个臭娘们，你不是很能躲吗？你倒是在躲呀！你们这些畜生，我就是死也不会让你们得逞。想死可没那么容易，让我们爽够了，再死也不迟。说完就要撕开鲁优的衣服，突然两声喊声将几人吓了一个机灵。咋回事？救援的人来了。老三去窗户边看看什么情况。奇怪，难道不在饭店或者被冻死了？来都来了，进去看看吧。大哥，有个年轻人开着一辆重卡房车来了，还带着一个妹子，好像是来找这鲁优的。还有妹子，这不是缺啥来啥吗？老二，你把这娘们嘴堵住。老三，你去开门把那2人都引上来，我去拐角处埋伏，听我口号把那2人控制住。萧南和穆婉清刚走进饭店，就见一个猥琐的男人走了出来。你是谁？优姐呢？我是你优姐的朋友，正好被困在这里了。你优姐她身体不适，让我下来带你们上去找她。好，前面带路吧。我感觉这人有问题，不像个好人。放心，有我在，没事的。萧南也感觉到了这个人有问题，但万一这男的真是鲁优朋友的话，现在出手反而会把关系弄僵。正当他们走到楼梯口时，楼上突然传来了杯子摔碎的声音，3人同时停住脚步。老大，他们怎么回事？连个娘们都看不住。刹那间，穆婉清只感觉一阵恍惚，脑中竟然出现了老三说话的声音。穆婉清愣住了，这是怎么回事？难道是自己产生了错觉？不过为了保险起见，还是凑到萧南身边，把刚刚听到的声音和萧南讲了一遍。你怎么知道的？我也不清楚，总之还是小心点好。婉清，你在这等着吧，我上去看看优姐。穆婉清领会了萧南的用意，由萧南和老三来到了2楼。果然，刚一上2楼，就见一个人朝萧南扑了过来。拿命来！里面的人都给我出来！屋内顿时一阵慌乱，紧接着一个男人拖着鲁优走了出来。鲁优看到萧南也是一脸错愕，这娘们在我们手上，放下你的刀，要不然我嘎了她。应该是你们放了优姐，要不然我嘎了你们老大。老二和老三一愣，这怎么还被反威胁了？你不要以为我不敢动手。你们别逼我，我下手很重的，怎么样，放不放？你们是想让我被嘎吗？赶快把那娘们放了。放了这娘们可以，那你先把我大哥放了。萧南也不说话，举起手中的刀就要再次往大哥腿上刺。好，放！这小子也忒狠了，一言不合就下狠手。优姐，你快下楼，这里交给我。鲁优看了萧南一眼，他不明白萧南为啥会来救自己，自己和萧南也就见过2次面。这时穆婉清听到动静，也跑上了楼。婉清，照顾好优姐。好了，人我们已经放了，
你可以把我大哥放了吧？别急嘛，我还要从你们身上拿点东西。看到你们手臂上的时间了没？自己留半小时，剩下的都用意念传输给我。你小子不讲信用，别把我们逼急了。现在可以按照我说的做了吗？你有枪你早拿出来啊！早拿出来我们还反抗个屁啊！两人只能忍着剧痛将时间传输给了肖楠。婉清幽姐，走吧，我们回家。回到别墅，肖楠从空间里拿出一桌饭菜给鲁幽接风洗尘，把鲁幽看得目瞪口呆。肖老弟，你这是变魔术吗？怎么可以凭空取物？你也可以认为是魔术，不过先吃饭，待会给你解释。肖楠招呼着穆婉清和鲁幽入座，又拿出一瓶红酒。这一杯敬幽姐，欢迎她加入我们这个大家庭。不，这一杯应该是我先敬你们，谢谢你们救了我。鲁幽说完，一口干掉了杯中的红酒。穆婉清也喝了一大口，放下酒杯，显得心事重重。婉清，你怎么了？心不在焉的。我在想今天在饭店的事，我记得我听到了那个人的心声，果然楼上真有其他人。你不说我都差点忘了，当时还好有你提前跟我说，我上2楼才能及时做出应对。啊，怎么回事？我来说吧，当时我们俩被那男的带着上楼，听到摔杯子声音，我们就很防备。这时呢，婉清好像听到了那个人心里的想法。难道你也有特异功能？婉清，如果我没猜错的话，你应该是觉醒了异能，不如我们来验证一下。真的吗？我也有异能了，不过怎么验证呢？这样你集中精神看着我，我想一件事，看你能不能听到。看视频的大哥大姐，快用你发财的手给老弟点点关注点点赞。你刚才心里想的是看视频的大哥大姐用你发财的手给老弟点点关注点点赞是吧？我靠，牛逼！完全正确，恭喜你婉清，你也觉醒异能了，而且还是特殊异能。异能还分种类吗？当然了，大部分异能分为武力系和法术系，就比如刀术、剑术属于武力系，像一些能发出雷电火球之类的属于法术系，而我的空间异能就属于特殊系。你这种应该也是属于一种特殊系，这种异能的强大就是能够听到别人的心声。有了婉清的帮助，以后自己创建团队时就能识别人心了。我去，你俩是串通好了逗我玩吗？还真的有异能。优姐，你不信的话也可以试试，让婉清听听你的心声。好呀，我还真不信婉清能看出我在想什么。穆婉清再次集中精力到鲁幽身上，不过得到结果后却是俏脸一红。怎么样，婉清，你听到我的心声吗？优姐，你心里想的是肖老弟真是艳福不浅，居然把婉清这么漂亮的妹子泡到手，真是绝了，一个字都不带差的。自从穆婉清觉醒特殊异能能听到别人心声后，鲁幽很快也觉醒了雷电系异能。雷电系异能以高攻击力著称，肖楠前世见过的高阶雷电系异能者爆发出的雷电光球，爆炸威力绝不比这武器差。优姐，你觉醒了这个异能，以后就没人敢欺负你了。老娘我不光要下得了厨房，还要上得了战场。与此同时，室外的温度已经恢复正常，之前被寒流冻死的人类身体开始变异成丧尸，收割幸存者的生命。这一刻，丧尸病毒正式爆发。肖楠站在窗边冷冷地看着这一幕，仿佛一个吃瓜群众一般在看一场好戏。穆婉清和鲁幽被吓得脸色惨白，浑身发抖。虽然听肖楠讲述过丧尸爆发的场景，但如今亲眼目睹这种惨状，他俩还是承受不住这种视觉冲击。好了，这些总归要发生的，慢慢适应就好了。你们俩准备一下，等会我们一起出去杀丧尸收能量。两人一愣，不由得紧张起来。啊，我们也要去吗？当然要去，迟早都要面对的，我这也是为了你们好。可是，没有可是，在这末世里，只有不断的强大自己，才能更有机会活下去。我不希望你们死在我前面。穆婉清看着肖楠冷冷的眼神，突然有些畏惧。这个男人怎么这么粗暴？在一起之前不是挺温柔的吗？我这条命都是你救的，为了你，我做什么都愿意。记住，不是为了我，是为了我们。之后三人简单吃了个午饭，拿上武器准备出门。一会出去，无论发生什么事情，都不要大喊大叫，那样只会吸引来更多的丧尸。我们一栋别墅一栋别墅的搜过去，路上遇到丧尸你们先不要动，看我怎么击杀他们。等遇到落单的丧尸，你们再动手练习。三人很快来到第一栋别墅门口，只见有几只丧尸正在门口游荡，发现肖楠三人后，立马冲了过去。轻松解决完丧尸后，肖楠上前很利索地撬开头颅，从眉心处掏出了一个白色晶体。看清楚了没有？每次击杀到丧尸，一定要记得取出这个东西。你们俩这位也太浅了吧！直到两人吐得差不多了，肖楠才招呼他们进别墅。幽姐，你来杀掉他，照着我刚才的方法做，攻击他的脑袋。鲁幽拿着刀的手颤抖着，半天下不去手。记住，他们已经不是人了，只是一具行尸走肉而已。你不杀他，他也会攻击我们。鲁幽没办法，只能一咬牙闭眼举刀砍向了张牙舞爪的丧尸。幽姐做的不错，只不过以后可不能再闭眼了，你这样做很危险。鲁幽有些失神，心不在焉地说了声好。婉清，你去把这两只丧尸眉心处的晶体掏出来。穆婉清显然有些慌张。对，快去。穆婉清心里虽然抗拒，但是他也明白这是肖楠在帮他克服内心，他不得不慢慢走向丧尸，拿起手中的刀插进丧尸头内，一阵搅动，挑出了一块白色晶体。
然后再走向另外一只丧尸。等做完这些，穆婉清感觉自己整个人都快要虚脱了。做得不错，只不过下次一定要做得干净利索点，把晶体收起来。记住，这个晶体很重要，它就是我们的命。见两人半天没有适应过来，就让他们原地休息一会。半个小时后，三人来到下一栋别墅。这一栋别墅的大门是关闭的，萧南利索地撬开后进入。清理掉其中3只后，留下了一只小的让穆婉清练手。婉清，你来杀掉吧。穆婉清学着萧南的样子一刀下去，结果力道不够，不仅没杀死丧尸，却反而喷了穆婉清一轮，吓得他丢掉武器。捡起来，任何时候都要冷静，一击不中可以再来提一刀，但绝不能丢下武器。如果是你独自面对丧尸的话，现在你已经被咬得血肉模糊了。萧南严厉的训斥让穆婉清泪眼汪汪，不得不捡起地上的刀，对着丧尸眉心再来一刀。随着颅骨的碎裂声响起，丧尸直接倒地没了动静。穆婉清看着自己的杰作怔怔出神，这对于他来说毫无疑问是一次巨大的跨越。优姐，这次你去取出眉心里的晶体。鲁优没有丝毫犹豫，直接上前取出了晶体，虽然止不住的恶心，但已经做得相当不错了。很好，走，下一栋。就这样一葫芦画瓢，一个下午的时间清理了10多栋别墅。在这期间，萧南特意留了2个小丧尸，让穆婉清和鲁优独自击杀，这对他们来说是一个巨大的挑战。萧南见今天的目的已经达到，于是带着2人返回别墅。回到别墅，萧南从空间里拿出丧尸头颅里获得的所有晶体。婉清、优姐，这里一共有50个晶体，你们一人拿10个吸收，我30个。这个我不能要，都是萧老弟你的功劳，我光拖你后腿了。是啊，你还是自己留着吧，击杀丧尸还是得多靠你。啊不，记住，以后我们不分彼此，只有你们把时间能量提升到10年以上，这样在嘎丧尸时才不会拖我的后腿。见2人还要拒绝，萧南忙摆了摆手道：好了，不要再说了，就按照我说的做，我教你们怎么吸收这些晶体。萧南拿起一个晶体，只见晶体上面显示着时间能量，萧南默念上面的时间，很快时间能量便被萧南吸收，晶体变得暗淡无光。看明白了吗？好，那你们试着把晶体都吸收了吧。萧南说完，也将剩下的能量晶体全都吸收完毕。此时他手臂上的时间能量已经达到45年之多，力量、防御、敏捷都得到了全方位的提升。现在面对只有1年时间能量的人，即使站着不动，任其攻击都不会受到伤害。当然前提是不能用武器。这东西真的好神奇，我感觉我现在全身充满了力量，单手端200斤的锅都不成问题。你还真不愧是厨师，3句话离不开老本行。我觉得整个人都变得轻快了好多，精神也足了。优姐，今晚多做点饭，我要吃3大碗。好，没问题，我现在就去做饭。3人吃过饭后，天还没黑，萧南和穆婉清就跑回房间，深入浅出的交流了一番。次日3人早早起床，吃了个早餐，又继续出门清理丧尸。相比于昨天，今天的进度就快了很多。鲁优还趁机使用了雷电异能攻击，虽然等级太低，不足以将丧尸击杀，但是却可以将其电晕，然后再轻松补刀。优姐干得不错，你的雷电异能掌握的是越来越熟练了。咱们再去找2栋别墅清理一下，不过这次咱们分开行动，我自己一栋，你们俩一起单独清理一栋。别担心，这也是为了锻炼你们，我清理完会第一时间赶过来支援你们的。萧南说完便向着更远处的一栋别墅走去。穆婉清和鲁优没办法，只能硬着头皮走向就近的一栋别墅。刚走进别墅门口，2人就和一只丧尸狗就不期而遇。婉清，快动手！丧尸狗终于挂了，萧南此时也赶了过来。快撤，刚才你们的动静太大，把丧尸都引到这边来了。3人连忙跑出屋外，瞬间被眼前的景象震惊了。只见无数的丧尸已经包围了这里，这其中还不乏一些丧尸狗。今天看来麻烦了，待会你们跟紧我，杀出一条路。3人使出吃奶的力气逃跑，眼看丧尸越追越近，关键时刻一阵悦耳的乐器声传来。原本无比暴躁的丧尸群仿佛感受到某种召唤一般，全都调转头朝着乐器声的来源处跑去。萧南一愣，抬眼望去，只见一栋别墅的2楼正站着一位吹唢呐的女子，声音正是出自这女子之口。别愣着呀，快跑，我只能迷惑他们一小会。萧南一听就知道妹子肯定是领悟了特殊异能，对着妹子道了声谢后，连忙带着穆婉清和鲁优向自己的别墅方向跑去。吹箫妹子见萧南一行人安全逃脱，立马跑回房间关紧窗户，声音消失，丧尸群仿佛失去了目标一般，继续在附近漫无目的的游荡。今天实在是太过凶险了，要不是有那位吹唢呐的妹子出手相助，后果不堪设想。对啊，看来以后还是不能大意，要不明天我们去那栋别墅感谢下人家。如果可以的话，我想把她拉入我们团队，毕竟这种迷惑类型的异能实在是太逆天了。行，我们听你的。此时萧南打开了空间，取出了能量晶体，今天收集了差不多300颗。婉清、优姐，你们一人10颗，把这些能量晶体都吸收完，你们的时间能量应该就能突破20年，到时候再面对丧尸狗就轻松多了。这次2人没有拒绝，萧南3人开始吸收晶体能量。很快萧南的时间能量突破100年大关，这一刻浑身似乎有使不完的劲。
最后萧南的时间定格在325年，穆婉清25年，鲁优也是25年。好了，今天早点休息，明天一早我们去唢呐妹子的别墅这一趟。今天人家帮了我们，我们也得表示下感谢。如果她愿意的话，让她加入我们也不错。萧南说完就拉着穆婉清回房间探讨人生了，只留下孤单的鲁优，又经历了一场听觉盛宴。第二天一大早，3人赶往唢呐妹子的别墅。来到昨天战斗过的别墅时，萧南把被击打的丧尸狗晶体掏了出来。这晶体怎么和之前的不一样啊？动物的晶体和丧尸的晶体是不一样，我称它为晶核。晶核并不能增加时间能量，但是对异能提升有大作用。晶核从低到高分为9个等级，等级区分就在于晶核上的晶星，1星就是1级，5星就是5级，以此类推。不过一般的动物丧尸都是没星的，除非是一些变异体。萧南说完，3人就快步进入别墅，来到2楼，房门是关着的，门口还有一只丧尸狗在徘徊。萧南不由分说直接上去干掉。在确定没有丧尸后，萧南敲了敲门。你好，有人吗？你们是谁？你好，我们是昨天被丧尸包围的人，今天特地过来感谢你的。不一会，一位长相貌美的妹子走了出来。萧南仔细瞧着对面的女子，虽然脸色有点憔悴，但依然能让人一眼看出这是一位很有气质的美女。婉清，是你吗？诗诗，见到你实在是太开心了，婉清。林诗诗，你还活着，真是太好了。婉清，她是……啊，给你们介绍一下，这是我的大学室友，也是我很好的朋友林诗诗。林诗诗姑娘你好，感谢你昨天的出手相助。婉清，这2位是……我来给你介绍一下，他叫萧南，是我男朋友。天呐，穆婉清，你啥时候谈的男朋友？我咋不知道？就这几天的事，我以后再给你讲。说完连忙扯开话题，拉过鲁优。这位是鲁优，我们都叫他优姐，海角饭店的老板，你还记得吗？我说怎么看着眼熟，原来是鲁老板。鲁老板，我最喜欢吃你做的菜了。诗诗姑娘，你是婉清的好朋友，那就是我的朋友，叫我优姐就行了。好，优姐。诗诗姑娘，昨天幸亏有你的帮助，你有什么需求尽管提，我们一定会满足你。本来帮你我是没想要啥回报的，可是我实在太饿了，都已经好几天没吃东西了，你们能不能给我点吃的？我不要多，几个馒头或者几包方便面都行。萧南3人听到后大眼瞪小眼，林诗诗看3人都不说话，以为萧南他们食物也很紧张，忙又很为难的道：我知道你们食物肯定也很紧张，我……诗诗姑娘，馒头方便面有啥好吃的？走，跟哥回家带你吃好吃的，随便吃，吃到吐为止。啊，你们吃的很多吗？多，绝对够你吃的。走，跟我回家。穆婉清说完拉着他就往外走。4人到达了萧南的别墅，林诗诗被别墅的防护措施惊呆了，就这高墙和铁门，估计根本没什么人或者丧尸能从外面攻进去。走进别墅里，林诗诗更是震惊到目瞪口呆，有电有水有暖气，一切就跟灾难来临前一样。这对于他来说，这里简直就是人间天堂。萧南独自走到一个房间，从空间里拿出了些零食，然后又回到客厅，将食物一股脑的全塞给了林诗诗。吃，可劲的吃。谢谢你们，不过我吃不了这么多，我拿几个就可以了。诗诗姑娘，你放心吃就好，食物多的是，这就是让你先垫，晚上我们再吃大餐。啊，晚上还有大餐？对，先吃点零食垫肚子，晚上吃大餐。看到萧南和穆婉清自信的眼神，这才狼吞虎咽吃了起来。婉清，等诗诗姑娘吃完，你带她去洗个澡。今天你就在家陪着她吧，顺便给她讲讲如今的情形。我和优姐出去继续清理丧尸，晚上回来我们吃大餐。穆婉清一听就2人出去，瞬间有些担心，但是一想到萧南已经是300多年时间能量的人了，只要不遇到丧尸群，应该不会有什么危险。紫金山别墅区，萧南最后还没清理的一栋别墅内，里面站满了人。不要再往里面挤了，听到没有？别挤，听不到我们队长说话吗？真是碍事，早知道就不收留你们了。一个女人弱弱的解释道。对不起，主要是门口这边太冷了，我想靠里一点。谁不冷？你们这样老是往里挤，影响了我们队长休息。明天谁给你们出去找吃的？出去找吃的，我们也参与了，又不光是你们保安队的功劳。就你们还参与了？那些怪物上来的时候都是谁吓得都尿了？要不是我们队长，你们早就被那些怪物分食了。我知道，我们也很感激你们。等救援到了，我们一定会好好感谢你们的。救援？你给我说有啥救援？手机都他妈没信号，外面到处都是那些行走的怪物，这里除了我能保护你们，给你们找食物，整个紫金山别墅区你还见过活人吗？说完仔细打量这女人一番，然后色眯眯的看着她道：呵呵，你不是嫌冷吗？那你到我这里来。女人一听，吓得花容失色，连忙道：不用了，我忍一会就好。保安队长可不管，快步走了过去。你不是要感谢我吗？我看也不用等到救援来了再感谢了，就现在吧。说完就拉着女人去了墙角。不要啊，我求求你了。不一会儿就传来了阵阵不可描述的声音，屋内的其他人只是敢怒不敢言，没办法，他们要想活着，就只能依靠保安队。这些人里大部分都是这别墅区的业主，
原先保安队见了他们都得点头哈腰的，可是现在风水轮流转，该他们反过来填保安队了。此时萧南的别墅里已经准备好了一桌丰盛的饭菜。来吧，诗诗姑娘，这晚宴就是为你准备的，请随意。吃饭期间，通过谈话，萧南知道了林诗诗是海城艺术学院音乐系的学生。寒流来袭当晚，正好在姑姑家串门，没想到末日寒流降临，最终只有自己活了下来。诗诗姑娘，想必今天晚清也给你讲明了如今的情况了吧？真的会像你说的那样，末日来了吗？只会比你想象的更糟糕、更严重。还好你也算是觉醒了异能。异能？我的异能是什么？难道是这唢呐？不是唢呐，你的应该是精神系的一种异能。有这异能，你吹啥都管用。诗诗姑娘，如今这世界危险得很，你不如就加入我们这个家庭吧。我萧南能保证让你们不受冻受欺负，还能天天吃到美食。林诗诗看了眼穆婉清，又看着萧南。这个婉清已经跟我提过了，海城我也没什么亲人，爸爸妈妈都在很远的城市，也不知道他们现在怎么样了。我觉得你们人都特别好，特别是有婉清在这里，我愿意加入你们。好，但是我要告诉你，加入这个家庭可不是太平盛世里的过家家，我们是一个命运共同体，要担起各自的责任和义务，要服从我的指挥，你是否能接受？萧南在说这句话的时候，穆婉清和鲁优也在认真的听着，他俩很认可萧南的说法。鲁优突然举手道：萧南，我鲁优永远听你指挥，姐这条命都是你的，姐永远都不会背叛你。鲁优可不傻，他得率先表个态，这样才显得很正式，而且本身就是吃萧南的喝萧南的，出力也是萧南最多，关键是他对末世特别了解，比他这个小白那是强的不知多少倍，他是心甘情愿的。见鲁优这么说，穆婉清也举起手道：那个，作为萧南的女朋友，我肯定是永远都和他一条心的。林诗诗看着穆婉清和鲁优如此郑重表态，她学着两人的样子举起手道：我林诗诗发誓，愿意加入这个家庭，听从萧南的指挥，不抛弃，不放弃，不背叛。萧南很满意的点点头，他要的就是这个效果。虽然这誓言在末世里狗屁都不如，但是态度还是要有的。欢迎林诗诗姑娘加入。好了，以后大家就是一家人，一荣俱荣，一损共损。酒足饭饱，几人来到客厅。今天我和优姐一共获得了320个晶体，我们把它分了吧。老弟，我觉得这些晶体你还是自己吸收了吧，我感觉有这20多年的时间能量，对付那些丧尸已经绰绰有余了。但是你作为我们的主心骨，更应该快速的提高自己的实力。我们都是一起的，你们的实力也需要提升。你不是说时间能量达到1000年以上，体质又会是一个质的飞跃吗？我建议等你时间能量达到1000年以上后，再将多余的晶体分给我们就可以了，你觉得呢？听鲁优说完，萧南沉思了一下，的确，时间能量突破1000年以上的话，一般的冷兵器都不会再对肉体造成伤害。到那时，除非遇到高阶的变异体和时间能量更高的人，亦或者遇到热武器和异能强大的人，其他的对于他来说将没有威胁。你们觉得呢？我支持优姐。我也支持优姐。那好吧，我先把实力提升上去。诗诗，你拿20个吸收了，这样你也就有了20多年的时间能量，体质也会大幅提升，等出去的时候才不会拖后腿。这怎么行？萧南说的对，拿着吧。对啊，诗诗，体质增强了，才能跟着我们一块出去杀丧尸，要不然就你这小身子骨，你跟都跟不上。那好吧，以后晶体多了，你们多分点。说完，穆婉清和鲁优拉着林诗诗教他怎么吸收晶体去了。萧南吸收完了所有晶体，时间能量已经达到了620年之多，体质较之前又提升了近1倍。第二天，萧南4人出门继续清理丧尸，收集晶体。此时，躲在别墅里的物业保安队领着其他幸存者出来找食物，正好看到萧南4人。我的乖乖，队长有美女。看，他们身边就一个男的，长得跟个小白脸似的。队长，要不我们上去把他做了，把那3个女的留给咱们。你们4个刚才从这怪物身上拿的什么？交出来！这怪物是我们5个人杀的。队长，他们手里有刀。怕个毛，装饰品而已，估计连刃都没开。瞧你们一个个的怂样。你们说的是这个吗？什么玩意，不能吃不能用的。我明明看到你们捡起的是一包火腿肠，你拿这个糊弄我，去搜搜他们的身，看看有没有藏在衣服里。一个保安色眯眯的朝着穆婉清他们走去，而他们还在犹豫要不要出手，毕竟打丧尸和打真人那不是一个概念。我靠，还真有不要命的，敲诈到老子头上了。萧南直接一个手起刀落，奔向的保安直接倒地，顿时惊呆了所有人。保安队那边除了剩下的保安，其他人都惊叫着退回到了物业大楼。一群废物，没一个能管用的。队长，他的刀开刃了。我特么眼又没瞎，还用你给我说？你们很好，留下来跟我混怎么样？我不会亏待你们的，打我手下的事也可以既往不咎。这3个女人都是极品，老子要好好享用。至于这个小白脸，哼哼，老子绝不会让比我帅的男人活下去的。保安队长之所以这么有恃无恐，是因为他昨晚对那女人发泄完后，突然发现自己的敏捷和速度都提升了。虽然他也搞不懂是什么原因，但是他能感觉得到，现在他一个人就可以嘎掉一个丧尸。他有把握在萧南放松警惕的时候，能将萧南一击必嘎。穆婉清悄悄地对保安队长使用了偷听心声异能，对萧南道：他没安好心，小心点。
保安队长听到穆婉清这么说，突然举起大刀，以最快的速度直刺萧南。就在大刀离萧南还有几公分距离的时候，萧南又是一个手起刀落。你们要记住，如果别人对你们产生了敌意，你们唯一要做的就是在对方出手前打了对方，千万不要心慈手软，要不然嘎的很有可能就是你们自己。萧南很不满意，在刚才他嘎了一个保安后，穆婉清三人居然没有动手。如果对方是很强的人，他们一定会吃亏。还剩下3个保安，你们去处理了。鲁优没再犹豫，直上去就将一个保安电倒在地，对方连还手的机会都没有。穆婉清和林诗诗还有些犹豫，萧南突然冷着脸道：你们难道忘了，刚才他们还要对你们动手的？饶命啊，我们错了，都是保安队长让我们干的。剩下的2名保安都吓尿了，哭爹喊娘的求饶。快去！穆婉清和林诗诗硬着头皮，一刀下去便没了声息。记住，一旦对方对你产生了杀念或者邪念，不要指望对方有所改变，他们只要一有机会，就绝不会再放过你们。穆婉清三人重重的点了点头。萧南说完，4人径直走进别墅，里面那群幸存者们顿时变得惊慌失措。你们不用惊慌，我不会嘎你们，这个别墅区里的丧尸已经被我全部清理干净了，从现在开始，这整个别墅区都是我的地盘，所以你们就不能留在这里了。萧南早就想好了，这个紫金山别墅区地势优越，易守难攻，还有这么多栋别墅，把这当做自己的基地是最合适的，这也是当初他选择要这里别墅的原因。那我们现在可以下山去吗？当然可以，不过有个条件，你们把别墅区里所有的丧尸残骸都给我清理干净了再走。可以。那行，都别愣着了，赶紧的吧，早干完早下山。直到天黑，别墅区全部清理干净，最后还留下了2个女人没有走。你们为何还不走？这里是我唯一的家，我实在不知该往哪里去。我一直都在物业上班，老家离这10万8千里呢，我也不知道该往哪里去。这2个女人可不傻，她们看出萧南绝对是有实力的人，能留在他这里，绝对比到其他地方去安全。你俩觉醒异能了吗？如果你们有觉醒异能的话，留下打打杂也可以。什么是异能？就是你们有没有发现自己和灾难来临之前比，身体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就觉得自己除了比原先更饿了，啥变化也没有。那没办法了，我这里不养废物。大哥，我求你了，要不然这样，你看这别墅区这么大，您连个看门的都没有，我在门卫那里给您看门怎么样？对，大哥，只要您能留下我，我做什么都愿意。对啊，还缺个看门的，总不能让穆婉清、鲁优和林诗诗来看门吧？这么大个别墅区，真要有其他人偷偷摸摸进来了，自己也没办法时刻防范。那这样吧，你们就留做个临时看门的吧，衣物和被褥自己去别墅里找，吃喝拉撒我不负责，取暖自己找木头，有情况直接对讲机会叫我。林诗诗在一旁听到萧南对2个女幸存者如此苛刻对待，不由得感叹：自己命真好，他们和自己的待遇一比，简直就是天壤之别。对了，以后我们几个下山找物资，你们里面可以有1个人跟着找点吃的，顺便提升下自己的实力，留下你们只是暂时的，如果你们还是没点进步的话，我这里不留废物的。2女连忙点头，条件是苛刻了点，但是能留下来就很好了。萧南满意的点了点头，带领着穆婉清他们回了自己的别墅。回到别墅，酒足饭饱后，萧南把今天收集的70多个晶体全部吸收，然后对3女说道：现在整个别墅区已经清理完毕，以后这里就是我们的家园了，你们3人也都得到了不同程度的锻炼，以你们现在的实力，放到任何一个地方那都是绝对的佼佼者，但是以我们现在的实力，距离巅峰还有很遥远的距离，所以从明天开始，我们要下山去清理更多的丧尸，获得更多的晶体，来不断的提升我们的实力，只有实力强大了，才能活得更久，顺便再搜集下物资，咱们总不能坐山吃空吧。其实萧南空间里的物资够他们几人吃个几百年都没问题，但是萧南是不会告诉他们的，才不外露这个道理，萧南还是知道的。3人重重的点了点头，现在萧南说的话对他们来说就是圣旨。不过我还是有句话要告诫你们，所谓山外有山人外有人，只要看到情况不对，出手一定要干净利落，宁可错杀1000，也绝不能留下一个隐患。3人异口同声的道：明白了。好了，都早点休息吧，明天一早出发。第2天，4人来到别墅区大门口，萧南看着昨天收的2个门卫道：我们要下山搜集物资，你们俩今天谁跟着去？我刚轮完班，我去吧。上车。半个小时后，重卡越野房车停在了一个小区广场前，这里是大学城的外围。萧南之所以选择这里，是因为以他的经验来讲，这里的丧尸一定会很多。诗诗，你把你的唢呐拿出来，吹一首曲看看能不能把丧尸都引出来。好。林诗诗掏出她的唢呐，就吹奏了起来。果然，音乐一响，整个广场便活跃了起来。没过一会儿，广场上就聚集了不下200号丧尸。萧南看时机差不多了，找了一个比较合适的位置，开始收割，直接秒杀。因为都是一些低阶丧尸，面对有差不多700年时间能量的萧南，就是鸡蛋碰石头。女门卫看到这一幕，真的是被震撼到了。萧南他们几人的强大超乎他的想象，他越发的确定自己选择留在别墅区看门是对的。
他鼓起勇气走到肖楠面前，紧张地问道：“那个，我想进去搜一下物资，可以吗？”在我们收完晶体前要赶回来。半小时后，女门卫手提一袋米回来了，正好肖楠他们把所有晶体也收取完毕。女门卫过来，从衣兜里掏出一个晶体道：“给，这个是不是对你们很有用处？我看你们都在取。”肖楠看着他手中的晶体，着实有些意外。楼里有漏网的丧尸被你杀了，正好碰见一只，我就学着你们的样子杀了他。肖楠对这女人有点刮目相看起来，看来也不完全是个废物。你叫什么名字？我叫徐彤。徐彤，这个晶体你自己收着吧，一会儿我让他们教你怎么用。几人回到越野房车上，继续下一个小区。路上徐彤学会了如何吸收晶体，之后1上午的时间，肖楠他们依葫芦画瓢，总共收的晶体600多个。林诗诗由于连续使用精神异能，整个人的状态越来越差。肖楠决定明天再继续清理，趁休息的时间，肖楠毫不客气地开始吸收晶体能量。当晶体还剩下300个时，他的时间能量就已突了1000年大关，自己的体质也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现在的他再也不会惧怕一些普通刀枪棍棒的攻击了。前世搞了10年才搞到1000多年时间的能量，如今重生归来，只用了半个多月，自己就达到这个实力，不可谓不神速。随后肖楠将剩下的300枚晶体分别给了穆婉清、鲁优和林诗诗，而他们吸收完晶体，时间能量也突破了100年大关。休息完毕，肖楠直接把越野车开往一个大商场。肖楠发现商场铁网门有被撬动过的痕迹，但没有撬开，这些铁网门还是很结实的。看来是有人来过，发现进不去。徐彤，你留下看车，有事对讲机呼叫。肖楠直接上去劈出2刀，很轻松地将铁网门打开了。肖楠进去后，直接将所有物品连带着货架全部收进了空间内。这一幕看得身后的3女啧啧称奇，他们见过肖楠从空间里往外拿物资，还没见过他往空间内收物资。整个超市用了不到半小时就被肖楠搬空了。此时对讲机响了：“我是徐彤，有几个人被一群丧尸追着，向我们房车这里跑来了，我该怎么办？”待在车里不要出来，我们马上就到。肖楠他们跑出商场时，却发现越野房车被一群丧尸包围了，只有丧尸，却不见活人。徐彤，你人呢？我在房车里，我们的房车被丧尸包围了。被丧尸追的那几个人呢？都在车里。动手，先把这些丧尸干掉。一阵乱杀，很快便把丧尸清理干净了。来到越野房车门前，鲁优在肖楠身后悄悄地举起了手掌，只要发现情况不对，他随时可以让里面的人尝一尝雷电的滋味。徐彤，开门。徐彤走了下来，看到徐彤并没有被控制，几人稍稍放了点心，那样看来对方并没有恶意。你为什么自作主张将人放进去？他们是治安大队的警员，所以我才……徐彤话还未说完，从房车上走下来一个女人，只见她留着一头短发，肤白貌美，目光清澈，一脸的正气。你好，我是市警署治安大队的队长唐颖，后面2位是我的同事。呵呵，唐队长你好。你们真的很厉害，4个人居然可以轻松地干掉这么多丧尸，要不是我们都受伤了，怕给你们添乱，我早就下来和你们一起战斗了。肖楠一听，仔细看了看，发现唐颖身后有个男同事的手臂有伤口，突然很警惕的道：“你们有人被丧尸咬了？”肖楠很清楚，如果他们被丧尸咬了的话，那就绝不能留活口。这种丧尸病毒传染性很强，如果被丧尸咬伤抓伤的话，最多撑不过3个小时就会发生病变。那位男同事不小心被丧尸咬伤了手臂，没有什么大碍。唐队长，丧尸已经解决了，你们暂时是安全的，我们要走了。那个，能不能这样？你把我们送到大学城里的警署，我们在那下车可以吗？送你和你的女同事可以，但是你们的男同事不能坐我的车。唐颖一皱眉，被肖楠直接拒绝，他感到有点意外。你这人怎么这样？我们队长都说了，把我们送到附近的警署就好。我们要不是今天杀了50多只丧尸，都受了伤，才不会麻烦你。队长，要不然你和小江同志坐车先去，我走着去就行。突然，房车里窜出来一条狗，对着肖楠狂叫。仔细一看，竟是一只德牧警犬。小南，别叫！卧槽，这只狗叫小南，我叫肖南。这乍一听到，我以为在叫自己呢。你这狗叫小南？对啊，我给它起的名字。肖南一脸黑线，居然和一只狗重名了。小江、小刘，你们去车里把我们的装备拿上，我们自己走着去警署。不过还是要谢谢你们，没有你们和这辆房车，我们可能已经牺牲了。等等，我可以将你们送到最近的警署，但是你这位同事，你可要看好了，被丧尸咬伤就一定会变成丧尸，谁也救不了他。肖南之所以改变了主意，并不是动了恻隐之心，而是他突然想起了唐颖这个名字和他的身份。在他前世的记忆当中，有个叫唐颖，好像是鼎鼎大名的射手女神，百里之外取敌人首级，听说末世前就是治安队长。眼前的唐颖正好和那人同名，如果真是他把他拉入伙，那最后生存下去的希望岂不是更大了？而唐颖听到他们的受伤的同事也会变成丧尸，顿时脸色紧张起来。你说的是真的？肖南点了点头。有没有什么办法救治？刚开始被咬伤，立马断掉手臂的话还有希望，现在没办法了。
那我们赶紧出发，尽量不给你们添麻烦。萧南也招呼所有人上车，直奔大学城里的警署分署。很快，越野房车直接开进了警署大院。这里明显也遭受了丧尸的袭击，院子里还躺着一地的丧尸。谢谢你们把我们送到这里，你们可以走了。小江，你先带着小楼找个房间先待着，我去装备库看看还有没有弹药。突然又想起了什么，走到小江身边，在他耳边嘀咕了几句。小江仔细听着，随后郑重的点了点头。唐颖则朝警署大楼里面走去。你们在这守着，我进去看看。萧南才不会走，他的目的还没达到，而且他也想找点弹药，这可是个好机会，绝不能错过。唐颖见萧南拿着刀跟了上来，很意外。不是让你们走了吗？你又跟上来做什么？呵呵，唐队长，警民一家亲嘛，我看你们人手不足，所以过来帮帮你，等确定这里安全后，我们就离开。唐颖用审视的眼神看了一眼萧南，后者却是一脸的真诚，实在看不出有什么其他用意。想想萧南的战斗力不弱于自己，唐颖也就默许了。很快他们便走进了器械库，里面很乱，一地的枪支弹药，说明之前有人来过。趁着唐颖不注意，萧南使用空间异能顺走了几盒子弹和一把手枪，还有一些防身用品。唐颖看着萧南没好气的道：愣着干啥？看看有啥能用的，拿啊！这器械库都快让自己拿空了，他就没感觉到吗？不过萧南还是装作很惊喜的样子，拿起了一把手枪。突然楼外面传来惊叫声，两人对视一眼，立马向楼外跑去。跑到1楼门口，就发现鲁优也在。怎么了？那位男警员尸变了，咬伤了那位女警员。唐颖一听，赶紧进入办公室内。怎么回事？我们听到叫声就过来查看，发现那男警员已经咬伤了他，他手里有刀也没下了手，还是我一刀把那个尸变的解决了。办公室内，唐颖抱着小江哽咽道：我不是跟你说了吗？如果小楼发生了尸变，你不要手软，要保护好自己，你怎么就是不听呢？对，队长，小刘是我的战友，我下不去手。傻姑娘，队长，我是不是也会变成小刘那样？唐颖没有回答，只是紧紧地抱住小江。队长，我不想变成那种怪物，请你给我个痛快。此时小江眼神已经开始涣散，病毒开始入侵他的大脑，他已经有龇牙咧嘴的迹象。唐队长，你可别步了你同事的后尘。我知道，请你们都出去。几人出了房间，穆婉清和鲁优的眼睛都已湿润。一声枪响从屋内传来，过了好一会儿，唐颖才走了出来。这是我同事的，你们留着防身用吗？子弹已经装满，记得以后要保护好自己。说完，带着警犬就往2楼走去。把枪收好，你们在这等着，我陪他上去看看。萧南嘱咐了一声，也跟着上了2楼。你还跟着我做什么？看我笑话吗？笑我连我同事都保护不了吗？唐队长，我只是想上来帮帮你，没有别的意思。突然，一间办公室内传来了丧尸的叫声。萧南和唐颖不约而同地向着声音来处走去。在一间办公室发现一只穿着制服的丧尸，萧南直接上去一刀，丧尸也轰然倒地。看来是丧尸袭击了这里，不小心被丧尸咬伤，最后也尸变了。整个警署应该是没有幸存者了。萧南和唐颖正要准备离开，是不是救援队来了？萧南和唐颖循声找去，发现这办公室里居然还有个暗门。萧南一脚踹开暗门，里面的人吓得大叫道：我是警署的李刚，你们是谁？萧南和唐颖直接走了进去，此时里面站着一个穿着制服的男人。李明，你怎么会在这里？唐颖，真的是你？你是专门来救我的吗？就知道你心里还是有我的。李明同志，你活着我很高兴，但是请你不要多想。唐颖，我知道你心里其实是有我的，对吧？不好意思，你误会了。人家姑娘明显对你没意思，你这样自我感觉良好，有意思吗？这位同志，你也是警署系统的吧？知道我爸是谁吗？我不是警员，更没兴趣知道你爸是谁。我爸是李刚。你爸是李刚，和我有什么关系？见萧南不买账，还在自己的女神面前对自己，李明有点恼怒。他突然看到萧南手里拿着的刀。等等，你说你不是警员，那你手里拿着管制刀具，这是违法犯罪，你知道吗？神经病！萧南不想跟这种人浪费时间，转身就走。你骂谁神经病呢？我把你抓起来，信不信？哎，唐颖，你上哪去？等等我！反应过来的李明马上就跟了上去，直到李明看到门口的越野房车和旁边的穆婉清他们，突然愣住了。唐队长，那几个女同志是你们治安大队的？不是。那他们是？他们是我的人，怎么了？你的人都拿着管制刀具，你们这是黑社会团伙吗？信不信我可以抓你们？所有人听到李明的话都是一愣，这人脑子有病吧？他难道还能不知道外边都发生了什么？你抓个试试。李明后退了一步，他被萧南的眼神吓到了。现在你们人多，我不跟你一般见识。等社会恢复秩序，我一定要将这人拿下，然后自己再利用些手段。那几位美女还不得乖乖就范，对自己感激涕零。他没敢再看萧南的脸，直接来到越野房车前。这车是谁的？也是我的。那个，我以治安队的身份通知你，你的这辆房车现在被征用了。唐颖上车，我送你回家。见众人都没说话，他得意地对穆婉清他们道：还有这几位美女，我爸是海城市总警署的署长，如果你们愿意跟着我走的话，我会让我爸好好保护你们的。李明看着萧南，心里得意得很。呵呵，跟我斗，我瞬间就可以让你一无所有，
正要准备上车，突然发现自己的脖子上不知何时架上了一把刀。你敢上去试试？姑娘，别冲动，你要知道，你这种行为可是袭警，要蹲大牢的。要不是看在你身上这身制服的面子，我早一刀嘎了你。滚，离我们房车远点。好，别冲动，我滚。李明慢慢的后退到了唐颖身边，觉得安全了许多，顿时指着肖楠他们大叫道：唐队长，看见了吗？他们这群刁民想造反，你是治安大队的大队长，就眼睁睁看着他们为所欲为。李明，你真的很丢我们警署的脸。肖楠像看猴子一样的看着李明，这种货色要不是唐颖在一旁，他早把他切了。肖楠直接无视了李明，走到唐颖身边问道：唐队长，你接下来有什么打算？现在还不知道，我的同事们都牺牲的牺牲，打散的打散，我还没想好下一步怎么办。唐队长，既然你还没打算好，不如跟我们回去，我们那里地方够大，丧尸也被我们都清理干净了，先安顿下来，再从长计议也不迟。唐颖听到肖楠的邀请，的确有点心动。肖楠他们几人的实力，他是有目共睹的。他觉得要是让自己选择队友的话，他一定会毫不犹豫的选择肖楠。唐队长，跟我们走吧，相信你到了我们那会感到惊喜的。对呀，我们那里就我们几个人，唐队长你要去了就热闹了。唐队长，你要跟我们回去的话，我可以给你做好吃的哟。唐颖一听到好吃的，肚子就不争气的叫了起来。这几天他就吃了2包方便面，又和丧尸战斗了一场，早就饥肠辘辘了。那好吧，那就打扰你们了。唐队长，你不能丢下我一个人啊，我们可是一个系统的同事。看着李明满脸乞求的样子，唐颖有些于心不忍，放弃同事毕竟不是他的作风。你看能不能？正想着怎么处理这家伙呢，既然唐颖有意请求，那倒不如卖唐颖一个人情。只要李明敢去别墅区，他绝对活不久。呵呵，既然是唐队长的同事，那就一起吧，我们那里也不缺房子。所有人上了车，一路开到紫金山别墅区大门停了下来。徐彤，你多和另一个门卫交流下经验，下次出去该带着他了。还有，你俩注意着点，如果那个叫李明的跑出了别墅区，马上联系我。徐彤重重的点了点头。肖楠驱车继续前往自己的别墅，来到自己的别墅大门前，电动大门缓缓打开。我们要回家了，你可以走了。外面这么冷的天，你让我上哪去？这里这么多别墅，你爱上哪去上哪去。不行，我和唐队长是一起的，他去哪儿我去哪儿，他不走我也不走。肖楠看到李明那死皮赖脸的样，上前一脚把他踹倒在地，还没等他反应过来，肖楠直接开车进了别墅院子，大门也随即缓缓关闭。好啊，连那条狗都能进，就我不能进是吧？你说对了，狗都可以进，就你不能进。别墅内，肖楠提前从空间里拿出了海鲜大餐。唐颖看到这么丰盛的饭菜，惊讶的合不拢嘴。肖楠，谢谢你的款待，我都不知道该说些什么好了。肖楠一愣，自己还没介绍自己，他就知道自己名字了，看来是晚清他们告诉他的。唐队长不用如此客气，把这里当做自己家就好。几人是一顿风卷残云，别墅内其乐融融，而身处别墅外的李明就悲惨了。他见尽肖楠的别墅已经没有希望，便找了个就近的别墅住了进去。小子，你给老子等着，等我遇到我爸，我一定叫他第一个收押了你，还有那几个小娘们，准备承受老子的猛烈轰击吧。一想到这些画面，李明心里顿时舒坦了不少，他脸上露出邪恶的笑容，仿佛他想象的这一切马上就会到来一样。吃完饭，穆婉清他们在和唐颖讲述如今的情形。肖楠将今天还未来得及吸收的晶体全部吸收了，时间能量直接突破到1100年。现在的他毫不夸张地说，只要不碰到热武器，几乎就是无敌的存在。对了，唐队长，你觉醒异能了没有？啊，什么是异能？就是有没有感觉到自己突然有了特殊能力，或者某些功能发生了变化？你要这么说，我还真和从前有点不一样了。就是怎么说呢，我发现自己的射击精准度提高了，就突然比之前提高了好几个档次，不知道这算不算是异能？肖楠心中乐开了花，他已经确定了唐颖就是射手女神的身份。这射手异能属于武力系的一种，不过比较特殊，这种异能能增强人的精准感知度。等大洪水来临，几乎所有的热武器都会失去作用，所有的团队和势力几乎都失去了远程打击能力。如果团队里有这么一位神射手，那安全就又有了很大的保障。唐队长，你这个也算是异能的一种，但是吧，如果没有强大的团队帮助你快速提升实力，你这个异能就很难发展起来。提升异能是很耗费晶核的，而且动物变异体也不太好对付。好吧，对了，看你们这么了解，是不是也觉醒了异能？来，优姐展示一个。好。优姐，你这也太厉害了吧？那你们呢？你们是什么异能？他俩的异能有点特殊，到时你就知道了。我的异能就是能把你们所有人都养得白白胖胖的，让你们在这末世里衣食无忧。怎么样，厉不厉害？不说就算了。好了，时间不早了，多休息吧。肖楠觉得现在还是不要全盘托出的好，毕竟唐颖还没有真正选择加入自己。此时，3楼主卧室内，婉清，你今天有没有对唐队长使用过偷听新生异能？听过2次。都听到啥了？一次是在商场门口时，他心里想的是咱们团队好强，对我们很是欣赏。第2次是刚刚吃饭的时候，
他心里想的是，要是每天都能过上这么美好的生活就好了。你是不是很想让唐队长留下来？对，他觉醒的异能，后期对我们会有很大的帮助。一想到唐颖，萧南脑子里就闪现了那英姿飒爽的身影。突然，萧南的胸口传来一阵疼痛。在我面前，你还敢想其他女人？就知道男人没一个好东西。大意了呀，被这小妮子发现了，这简直是没有任何隐私而言，真没天理啊！爱美之心人皆有之，我是一个正常的男人。看来你精力太充沛，我得想想办法了。夜幕降临，两人又是深入浅出的交流了一番。次日凌晨，刚忙活完没多久的萧南，听到对讲机里传来徐彤的声音：“喂，那个李明刚才想进我们门卫楼来，我没同意，现在他跑到15号别墅里面去了。”好，我知道了。此时的李明已经饿得两眼发黑，正在别墅里面找食物。马德，你们都给老子等着瞧！有你们求我的时候，到时看我怎么折磨你们！特别是那个男的，我一定会让你跪下来求我的。李明正阴笑着，突然别墅里面进来一个人。你刚刚说的那个男的是说我吗？李明听到萧南的声音，吓了一跳。我没说你。萧南走到李明面前，表情严肃的道：“把你手臂上的时间传给我。”李明听到萧南的话后一愣，他知道手臂上显示的时间，但是他还不知道那代表什么。我为什么要给你？为什么？呵呵，因为你不给的话，我会打爆你，信不信？你敢？萧南毫不犹豫的一刀砍在了他的右臂上。这回你知道我敢不敢了吧？知道了。那还不赶紧把左手伸出来，把时间传给我。怎么传？自己留30秒，剩下的用意念传给我，快点。李明听到后一愣，原来这些时间可以这样传输，他感觉这时间似乎很重要，但是又害怕萧南再给他一刀。算了，好汉不吃眼前亏，先给他，等以后有机会我再要回来。李明心一横，将时间能量传输给了萧南，而他手臂上的时间只剩下30秒了。时间都给你了，你怎么还不走？呵呵，我得等着给你收尸啊！你想嘎了我？是你自己找死，我只是给你收尸而已。李明不明白萧南的话是什么意思，他正要准备开口威胁萧南，他手臂上的时间能量就清零了。李明直接一头栽倒在地。萧南看着李明的尸体嘀咕道：“怪就怪你自己，不知天高地厚，我怎么可能会留下你这么个隐患？让你多活了几个小时，你也该知足了。”说完，将李明的尸体收进了空间内。次日一早，当几人正在吃早餐时，突然对讲机里又传来了徐彤急切的声音：“喂，有几辆厢货开到了我们别墅区大门口，他们非要让我们开门放他们进来。”他们有多少人？大概有50多号人。好，我知道了，我马上过去。遇到麻烦了，现在还不清楚他们是奔着我来的，还是奔着别墅区来的。走，我们先去看看再说。萧南几人来到别墅区大门口，他们就发现围了一群人，正在朝徐彤他们叫喊着。怎么回事？不知道，就突然来了几辆厢货，下来这么一群人，非要进别墅区。不过我看那群人里有个人很眼熟，看着像是前几天困在物业大楼里的人。徐彤话一出口，萧南就猜到怎么回事了，肯定是自己放走的那批人，里面有人带着熟人想来抢占自己的地盘。老子好心放他一条生路，他却要恩将仇报。卧槽，娘们还真不少，这几个比那俩看门的可强太多了。门口的一帮人不停地过着嘴瘾，还有人吹口哨起哄，萧南却充耳不闻。赶来自己地盘找茬的人，在他眼里就是一群死人而已。你们几个知道车里面是什么吗？可全是好吃的，你们在这里肯定好久没吃饱过了吧？我们钱老大说了，如果你们愿意加入我们可以给你们很多吃的。你们听清楚了没有？看我表哥这人多热情，快点让我们进去，我们找几栋别墅住下来。萧南仔细看了看这个说话的男人，好像就是那天自己放走的那群幸存者之一。钱有权，居然是你们这群败类！听到唐颖这么一喊，外面为首的一个壮汉向唐颖看了过来。唐队长，没错，就是我，还真是冤家路窄啊！你们认识？他们是安保公司的员工，为首的那人叫钱有权，是那公司的老总。他们公司有黑社会性质，可谓是臭名昭著，但我就是拿这个公司没办法，不知道他们身后的保护伞是谁。看来这群人本来就不是什么好东西。唐队长，咱们还真是有缘分，不过我得劝劝你，这都啥时候了，你还惦记着原先那点破事？依我说，你们不如让我们进去，加入到我们这里来，原先不愉快的事情咱们一概接过。我后面车里可是一个超市的食物，我保证以后让你们跟着我吃香的喝辣的，如何？就你们这群败类，你们配吗？好，唐队长，一会儿你可别后悔。钱有权说完，将目光又转向了萧南道：年轻人，听我兄弟说，你很厉害，这样今天我给你个机会，你让我们进去，我让你做个2把手怎么样？不怎么样。好，有种那就别怪老子不客气了，所有人一起冲过去，谁把那个男的嘎了，谁就是2把手。一群人听到钱总的指令后，顿时疯狂地向萧南冲杀过来，而钱总首当其冲直指萧南，萧南绝不含糊，瞬间就把刀架在了他的脖子上。让你的人住手，全部站到一边。这一幕就发生在一瞬间，以至于钱有权的手下都还没反应过来。好，你们都站到一边去，快点！钱有权的手下见自己的大哥只一个照面就让人给挟持了，顿时震惊无比。
老大发话了，但却没有人动。你的人好像不太听你话。你们这帮兔崽子就盼着我敢吗？老子之前待你们不薄吧？那些手下一听，终于还是服从了老大的命令，全部站到了一边。毕竟钱有权的威望还是在的。来，让你的手下把手臂上的时间都用意念传到这个晶体里，你们自己留个1分钟就可以了。不过你们最好别耍心眼，否则你们老大的命就没了。钱有权和他的手下们都知道手臂的上的时间，但是却不知道这玩意有啥用，更不知道还能传输。不过老大在人家手里，他们也只能照做，按照萧南的指示，将时间能量传输到了晶体里，而钱有权也将自己的时间能量直接传输给了萧南。唐队长，你还有什么想问他的吗？钱有权一听，以为萧南就要把自己放了，顿时有些兴奋的道：对，唐队长，你还有什么要问我的吗？我绝对知无不言，言无不尽。唐颖想了想，走到钱有权身前，冷冷的问道：倒是有个问题，我想问问你们公司的保护伞到底是谁？虽然已经过世了，但是唐颖还是对这件事耿耿于怀，他想弄个清楚。唐队长，我们的保护伞其实就是你们的署长李刚，他儿子李明是我的拜把子兄弟，这回你明白了吧？唐颖一听，顿时明了，怪不得自己总是拿不下这安保公司，原来人家的保护伞是，呵呵，想想自己那么拼命，真是可笑。大哥，该做的我都做了，可以放了我了吗？可以了，走吧。唐颖听说要放他们走，正要阻止，却见钱有权和他的手下们突然直挺挺的栽倒在地，不明白萧南是使了什么手段，居然让这一群人一瞬间暴毙。不过他心中虽有疑惑，却没有问萧南，他现在最关心的是另一个问题。看到李明没有？我要亲手宰了这个败类。不知道，这小子有可能见势不妙跑了吧？不管他去了哪里，只要让我碰到他，我非得亲手嘎了他。萧南笑了笑，没再理会唐颖，而是看了看停在一边的货车。你们谁会开车？帮忙把这些车开到我别墅院子里去。最后萧南、鲁优、唐颖还有徐彤将4辆车开回了别墅。经过这次事件，萧南知道一定要加快提升实力了，以后要是遇到强大一点的敌人，他们几个人可能连别墅区都守不住。唐队长，你觉得我们这些人如何？别叫我唐队长了，就我这光杆司令，哪还称得上队长？叫我唐颖就行。我觉得你们很好，很强。好，唐颖，留下来加入我们这个大家庭吧。你也看到了，这个世界已经乱了，而且未来会更糟糕、更恶劣。我有能力让你们不会受冻挨饿，也会努力让你们变得更强。而且我们也很需要你这样有能力的人加入，你愿不愿意？萧南目不转睛地看着唐颖的眼睛，真诚地邀请唐颖加入。好，我愿意。耶，太好了，唐颖姐，以后我们就是一家人了。欢迎你的加入，颖姐。太好了，我们又多了一个好姐妹。现在我们团队又壮大了，我宣布，以后有战斗行动就由唐颖带队指挥。唐颖毕竟是受过专业训练的，比我们有经验，但是整体的策略和部署必须由我来决定，明白吗？明白了。晚清刚获取的50多年时间能量，你教一下唐颖怎么吸收，你们也都去准备一下，我们下山继续收集晶体，先把团队整体实力提升至上来。一切准备就绪，叫上了门卫小刘便出发了，直奔上次清理的几个小区附近，让林诗诗吹着唢呐，将附近丧尸都吸引过来。他们一袋熬，然后一窝端，省时又省力。很快就将外面的丧尸清理完毕。今天下山，萧南发现商铺里有一些被幸存者击杀的丧尸，眉心里的晶体已经被取走，这就说明已经有不少人知道了晶体的秘密。那以后的竞争就会愈演愈烈，挑战也会更大，一定要加快速度提升实力了。突然，前方的道路上有个长长的物体向他们移动过来，萧南看到那个东西，顿时吓了一跳，居然碰到了蟒蛇变异体，而且还是4星的，自己正好需要一个4星的晶核来把自己的空间异能升到6级。萧南不知道自己是幸运呢还是倒霉呢，今天居然就让自己碰到。倒霉的是，以他现在的实力不一定能打得过他，这蟒蛇本身就比人类力量大，更何况是4星变异体了。凭借自己1000多年的能量体质，萧南有把握逃跑，但是还有几个女人，也不能把她们扔下。突然，萧南看到变异体蟒蛇的2个眼睛闪了一下，紧接着萧南的身体就像是得了梦魇一般，怎么动也动不了了。虽然脑袋还是清醒的，但就是不能动。他知道自己一定是中了变异蟒蛇的异能。唐英首先看到了不对劲，毫不犹豫地开了枪，视线一脱离，萧南就发现自己的身体突然能动了。缓过神来的蟒蛇突然暴怒，就要发起攻击。小心，这是4阶变异体，不要看他的眼睛，拿枪打。那蟒蛇自然一个进攻，唐颖、穆婉清和林诗诗直接飞了出去。优姐，一旦蟒蛇再攻过来，你就对它释放雷电。眼看蟒蛇又冲了过来，鲁优瞅准机会，直接一个雷电打到了蟒蛇身上。萧南立马抽出刀砍过去，刀身划过蟒蛇的鳞体，但是却没有砍透，蟒蛇的攻击没有受到阻挡，一个甩尾将鲁优给顶飞了出去，对准了萧南的头，想把他吞下去。情急时刻，突然一阵唢呐声响起，本来要吞掉萧南的蟒蛇身体一顿停止了攻击。此时的林诗诗正对着蟒蛇吹着唢呐，而蟒蛇似乎对这声音有所反应，慢慢的被迷惑住。萧南趁此机会对着蟒蛇的7寸处就是一刀，一股绿色的液体喷出，变异体蟒蛇挣扎了一会儿便没了声息。萧南走到死去的蟒蛇前，用刀将那颗4星晶核挖了出来。萧南直接先将晶核收了起来，然后跑过去检查几人的伤势，
一番检查后，萧南有些担忧，淋湿师木婉清还好点，只是皮外伤。鲁优一条胳膊可能是脱臼了，动也动不了。唐颖因为才吸收50多年能量，已经昏迷。可是自己这群人里没有一个会医术的。这附近有几家医院？就一家大型医院，在大学城里。走，把他们抬上车，我们得去医院碰碰运气了。几人上了车，向着大学城里的医院开去。当萧南将车开到院子里的门诊楼前时，顿时引来了楼内的一群丧尸。这个萧南早就料到了，末世里医院怎么可能少了丧尸？萧南拿起刀，一刀一个的砍杀。穆婉清和林诗诗也加入了战斗，没一会儿就被3人切得干干净净。3人也没时间去收取晶体了，直接去了门诊楼里。有幸存的医生吗？听到请回应一下。你们是干什么的？你们这里有没有幸存的医生？我们有伤员需要救治。是不是被丧尸咬伤了？不是，你们这里到底有没有医生？有是有，但不在我们这里。在哪？能不能告诉我们一下？我有朋友需要马上救治。在办公楼负1层的药库。感谢。说完，带着穆婉清和林诗诗向医院办公楼走去。来到办公楼，发现入口被铁栏挡住了。医生在不在？哪里来的愣头青，滚！我们有伤员需要救治，能不能让我们进去？情况紧急，必须马上救治。你们3个谁受伤了？不是我们3个，受伤的人在车里。是不是被丧尸咬伤的？不是。可别说谎，要是发现是被丧尸咬过的，可别怪我们心狠。我们这里可不是无偿救治的，懂吗？懂，要什么今晚说。要什么得看你们的伤员的受伤情况再定，去把你们的伤员带来吧。萧南不由分说带着穆婉清和林诗诗回到房车。老大，这么大个车，好像还是房车。如果我们要是有这么一辆车，开着它出去，不就方便多了？看到了，这车真是不一般啊。萧南让小刘看车，自己抱着唐颖，而穆婉清和林诗诗搀扶着鲁优跟在后面。萧南他们直接下到了药库。来，叶医生，出来接客了。萧南一愣，这怎么听着跟洗头房似的？很快从医务室走出来一个女医生。伤哪了？这个昏迷不醒，另一个胳膊脱臼了。跟我进来吧。说完就走进了医务室。叶医生观察了一遍，皱眉道：伤口太重了，医疗条件有限，没必要救了。什么叫没必要救了？你连救都没救就说没救了？叶医生，能救还是要救一下的，对不对？叶医生听到男子的声音，眼中闪过一丝厌恶，不过他还是配合着道：也可以一试。对呀，可以一试，不过呢，既然伤得厉害，那报酬肯定就要高，是这个意思吧，叶医生？报酬不是问题，只要能救我朋友，多少我都给。好，重情重义是条汉子。这样，让叶医生尽最大努力治好你朋友。作为报答，你们得把那重卡越野房车送给我们。你们可真是敢要啊！处理个伤口就要我们一辆房车。呵呵，还以为你们多重情重义，原来你们朋友在你们眼里还不如一辆车，真是可笑。你好，只要能治好我朋友，重卡越野房车就是你们的。萧南表情淡然，看似根本不在乎一样，其实心里冷笑不止。哼哼，跟我玩着这些，真是离死不远了。好了，我要开始给这伤者做手术了，请你们都出去。还有我的几个助手呢，把他们都叫过来帮忙。小屋里面的，别晚了，赶紧的让几个过来干活了。只见隔壁房间走过来2个女人，她们看到萧南这些陌生人，也没有说话，直接去给叶医生帮忙了。这时又走出来2个男子。哟，来了这么多美女啊！美女你们好啊，来都过来坐，这些你们随便吃，不够的话，我们这里还多的是。可是穆婉清他们看了看桌子上的东西，只是冷笑了一声，没再多看一眼。这一下那男子是真的急了，真是给你们脸了，别不识好歹，劳资能拿出来这些，那是看你们脸蛋俊俏给你们面子，在这给我装高冷，也不看看这是谁的地盘。林诗诗听不下去了，正准备对回去，突然里面传来叶医生的声音：外面别吵，伤者的朋友进来。条件有限，我暂时只能把你们朋友的伤口消毒缝合了，撑不撑得下去，就看你朋友的造化了。此时的唐颖已经陷入了昏迷状态，萧南怎么看怎么放心不下。听着叶医生的话，唐颖能否安全活下去还是个未知数。这时穆婉清突然靠近萧南，在他耳边轻声道：这个叶医生其实有办法能让唐颖痊愈，不过他好像有难言之隐，我听到他的心声了。这叶医生是什么意思？能治好，为什么还藏着掖着？他是在防着谁？你们另一位伤者呢？我看看他的胳膊。叶医生的话打断了萧南的思绪。叶医生摸了摸鲁优的胳膊，然后一手捏住了鲁优的肩膀，突然一用力，鲁优脱臼的胳膊便被接上了。好了，你们这位朋友的胳膊接好了，养上几天就恢复了。当他看到鲁优手臂上100多年时间能量后，突然愣住了。这些人是怎么做到的？怪不得他们这么重视这个女人，原来这女人可能是他们中最强的，以她的实力，或许可以把我救出去。穆婉清又悄悄地在萧南耳边道：这个叶医生是被这群人胁迫的，他想离开这里。这时其他几个男子也看到了鲁优手臂上的时间能量。你居然有这么多时间能量，还真是小看你们了。他觉得鲁优这么多能量，肯定是老大，怎么也不可能一群人都是100多年吧？哪有这么强大的团队？他们这群人里，除了老大有90多年能量，其他人都是50年左右。
在医院这片，还没有人能打得过他们。现在看到鲁优有这么多，这些人的歪心思又冒出来了。既然我们叶医生已经帮你们都治疗好了，你们该付报酬了。里面那位是用1辆房车做报酬是吧？那这位的就用他的时间能量做报酬吧。119年自己留1年，剩下的都传输给我们。呵呵，你们这是想敲诈我们？见过贪婪的，没见过这么贪得无厌的。你说对了，就是敲诈你们能奈我何？不妨给你实话实说，我们几人可都是有50年以上的时间能量，我大哥更是达到了90多年，不比你家大姐差多少。而你们最强的人已经受伤了，你们还不乖乖的听话照做吗？我们要是不愿意呢？不愿意，哈哈，那你们今天就谁也不用走了。既然你们如此嚣张，那我就不客气了。刚说完，萧南上去一刀，直接伸手一触，这一刀实在是太快太突然了，他根本来不及反应。真是好大的胆子，在我眼前嘎人！提着斧头就向着萧南劈来，萧南都懒得躲，直接拿刀对着他一挥。好好的治病救人不行吗？非得走歪门邪道，把你的时间能量都传给我，自己留1年就可以了，快点，要不然现在就让你嘎。这人早就吓得肝胆俱裂了，哪还不敢照做，将时间能量传输给了萧南。目的达到后，萧南迅速出刀，直接将他了结了。萧南处理完这些人，便朝着叶医生走去，而叶医生还算镇定，他见萧南过来，忙解释道：我们几个和他们不是一伙的，我们也是受他们胁迫。你有办法让我这位朋友痊愈是吧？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我已经尽力了。别装了，你以为我们什么都不知道？听我说，只要你能让我的朋友痊愈，我可以带你们离开这里，而且会给你们安排一个好的住处。叶医生虽然不知道萧南他们是如何知道自己秘密的，但是人家已经把话说到这份上了，自己也没必要再掩饰。叶医生，你放心，只要你能救我们的朋友，我们可以保证你们的人身安全。你不相信他可以，总该相信我们几个女人吧？叶医生瞪大了眼睛看着穆婉清，为什么这个女孩反知道我心中的想法？这些人真是太不简单了，难道他们也像自己一样有了一些特异功能？好，我答应你们，想要治疗你的朋友，得找个暖和的地方，而且需要一点时间。这都不叫事，等下跟我们走。婉清，你们去把门诊楼的丧尸晶体收集一下，我就把外面剩下的那2个人解决了。几人处理完后，开着房车一起回到别墅，将唐颖抬到他的房间。助手留下帮忙，其余人先出去，我要给伤者手术了。萧南他们没办法，只能全部退了出来，在门口等着。没一会，2个助理也被赶了出来。终于1个小时后，叶医生出来了。怎么样了，叶医生？好了，你的朋友没事了，休息1晚就好了。那我们进去看看。穆婉清他们迫不及待地走了进去。辛苦你了，叶医生。此时屋内传出一声大叫，萧南和叶医生立马跑了进去。怎么了？这伤口消失了。萧南看了看唐颖，也惊讶地张大了嘴巴。只见唐颖躺在床上，皮肤光滑似雪，就像没受过伤一样。行了，你赶紧出去，女孩子岂能让男人随便看的？叶医生，这真是太神奇了，你能告诉我们你是怎么做到的吗？叶医生犹豫了一下，不过还是打算告诉他们，因为他知道自己在这些人面前不会有秘密可言。他在药库时已经见识到了，自己还不如坦诚一点，给这些人留个好印象。其实我有特异功能，前几天我突然发现我的手能让伤口愈合。命疗术。叶医生和吉女听到这个名字，都一脸茫然地看着他。我这个叫命疗术。对，就叫做命疗术。叶医生，你真的很了不起啊！萧南心里乐开了花。觉醒命疗术的人，在末世里被幸存者们都亲切地称呼为奶妈。那些命疗术级别高的，可以让团队成员在战斗中及时回血，从而极大地保障了团队的战斗力和存活率。你好像对我这异能很懂。也不是很懂，就是比你们了解的多一点而已。这命疗术虽然治疗伤病很厉害，但是不抗揍啊。拥有这种异能，你只能待在后方，如果没有强大的团队保护，一旦受到攻击，那一定会挂得很难看。叶医生本来还很骄傲的神情，顿时变得有些沮丧。是啊，自己的命都保不住，还怎么去救别人的命？所以啊，叶医生，你得找个强大的团队加入，才能更好的保护自己，也能让命疗术发挥更大的价值。你觉得呢，叶医生？叶医生看着萧南，见对方正一脸笑意的看着他。难道他是在变相的邀请我加入他们？这些人是挺强，还有这么多女成员，的确是个不错的选择。萧南看到叶医生已经成功被自己唬住了，马上趁热打铁道：我现在有1400多年时间能量，他们也都是100多年的能量，所以如果你选择加入我们不光能保证你的安全，还可以让你变得更强大，你考虑一下。叶医生的却是心动了。无论从哪个角度看，萧南他们的条件都是无可挑剔的。在如今这种天气和灾难中，这里几乎是完美的存在。不过叶医生还是有一点担忧，这群人都这么强大了，为何还会有人受伤如此严重？他心里刚有了这个想法，穆婉清就知道了他的心声。叶医生，我们今天之所以有人受伤，是因为碰到了一条变异体巨蟒。这种变异体的实力已经超出了人类所知的范畴，可以毫不夸张地说，以那条变异体巨蟒的实力，可以轻松灭掉一个500人团队。听到穆婉清的话，叶医生彻底震惊了。他再次见识到了穆婉清能听他心声的能力，也震惊于他们的实力。我想好了，我愿意加入你们。那真是太好了，
欢迎叶医生的加入，那以后我们就是一家人了。以后叫我叶玲就好。好的，叶玲。哦，对了，给你介绍一下，我叫肖楠。然后又把穆婉清他们介绍了一遍。好了，刚经历了一场大战，都早点休息吧。叶玲，你让你的2个助手晚上照顾一下唐颖。安排好一切，肖楠神经一放松，突然觉得浑身酸痛，从空间里取出了变异体蟒蛇的4星晶核。经过这次和蟒蛇战斗，让他隐隐觉得空间异能没自己想象的那么简单。想到这里，肖楠直接将4星晶核放进了嘴里。肖楠的脑海中突然传来一阵轰鸣，他似乎能感受到时光在慢慢变缓。他若有所悟，似乎是捕捉到了一丝关于时间秩序的秘密。肖楠突然睁开了眼，他的空间异能终于在这一刻达到了6级，而他居然初步的掌握了时间的技能。没错，他可以让他周围的一定范围内的时间变得缓慢，而且最慢可以达到10倍。此时肖楠低头发现，警犬小南正坐在地上，眼巴巴的抬头看着他。怎么，你也想吃晶核吗？不知道你吃了会不会变异？警犬小南汪汪叫了2声，摇了摇尾巴。肖南随手掏出了一颗普通晶核。想吃的话，你得把名字改了，要懂得避讳，知道吧？给你重新起个啥名字好呢？大黄不行，太老土了。啸天也不行，名字太大，你承受不起，容易死。不如以后就叫你二狗子吧，怎么样？警犬小南不明所以，眼里只有晶核。来，二狗子，以后你将获得新生，你二狗子的狗生从此开始。说完，将手里的晶核奖励给了二狗子。二狗子兴奋的一口将晶核吞了下去。次日一早，众人正在吃早餐，看众人吃的差不多了，肖南开口道：来，开个会。现在我们最重要的任务就是抢物资，杀丧尸夺晶体。你们也看到了，现在外面已经有人知道了晶体的秘密，以后竞争会越来越大，所以我们得抓紧时间了。而且外面觉醒异能的人会越来越多，我们必须要不断的提高自身实力，这样我们才会更安全。肖南将昨天所得的晶体全部拿了出来。你们2个助手还没觉醒异能，先一人10个，把时间能量提升到10年以上就行。其他的先让唐颖和叶林先用，等他俩能量都过了100年，你们再分。又从空间里又拿出了一张弓箭，和唐颖说道：你的长处在于射击，属于远程攻击，以后再有突发状况，你就不要太靠前了，你要学会隐蔽，咱们互相配合就行了。叶林，以后你带一个助手和唐颖一组，多跟着唐颖练习一下，不需要战斗力多强悍，只要能自保就行了。哼。车库里还有一辆越野车，以后出门你们开另一辆跟在我车后，遇到情况见机行事。好的。吃完饭之后，所有人分成2组，向山下大学城驶去。突然，前方几百米处有几辆皮卡车正对向驶来。肖南，有车。我知道有车，我又不瞎，别一惊一乍的。现在这时候在路上碰到幸存者是很正常的事情。而此时，对面车辆里的人，张哥，前面来了一辆卡车，要不要截停他？先别慌，看看他们后面还有没有车。要是人家也是一个车队，人比咱们多的话，咱们不是找死吗？有道理，还是张哥机智，怪不得红姐这么器重你。再往前开看，看看他们后面还有没有车。又开了一小会儿，见后面已经没有车了。张哥，没车了，就他们2辆车。张哥，我看到第2辆车里面全是女人，第1辆里面好像也有女人，动手吧。对呀，张哥，这回红姐让我们来海城艺术学院，叫我们打听有没有一个叫穆婉清的，可是那破学院里面游荡的那么多丧尸，咱们硬是折了2个兄弟都没能闯进去，任务没完成，回去不好交代啊。如果能抓几个娘们回去，再开回去这2辆豪车，我觉得红姐不光不会责怪我们，估计还会对张哥你另眼相看呢。是呀，张哥，你又不是不知道红姐是干啥的，她那里就需要大量的姑娘。张哥明显犹豫了，他本来是个很小心的人，但是被车里几人一怂恿，他也有点心动了。特别是回去能让红姐刮目相看的话，那自己以后的日子可就舒坦了。让后面那辆车别停那辆越野车，咱们去把前面那辆重卡越野房车截停。好嘞。唐颖，那几辆皮卡掉头追过来了，只要是冲我们来的杀无赦。收到。这时有2辆皮卡超过了他们的车，一辆追向前面肖南的重卡越野房车，一辆跑到他们前方，堵住了他们的出路。唐颖对准了对方车尾，一脚油门下去，前面的皮卡车直接被子翻。唐颖下车向对方走去，看到有没死透的，直接补一刀。而肖南这里刚好被皮卡超在前面。拿皮卡来截停我20多吨的重卡越野，知道什么叫以卵击石吗？肖南直接一脚油门，将前面那辆皮卡飞出去老远。肖南将车一停，直接提刀下了车。这时皮卡车里也下来了3人。小子，叫你停车你居然敢不停，我看你是活腻了。肖南他们也不说话，直接上前，3人直接倒地。这时唐颖也走了过来。猜我发现了什么？这是什么？照片。唐颖将正面展现到穆婉清眼前。穆婉清看到照片后，顿时眼泪就出来了。他怎么也没想到，唐颖发现的这张照片竟然是他和哥哥穆思远的合照。穆婉清看到照片后，突然激动的一把将照片拿到自己手里。哥哥，婉清，他们怎么会有你和你哥的照片呢？我也不知道，这张照片我哥一直都是放在他钱包里的。你在哪里找到这张照片的？就在后面其中1人身上找到的。几人同时一愣，眼神里都是担忧。
后面皮卡车里的人不会是穆思远吧？这唐颖跟穆思远又不认识，万一要是……几人反应过来，连忙向皮卡车走去，来到被唐颖撞翻的皮卡车前，仔细检查起来。还好，这里面没有他跟穆思远。怎么办？我哥哥他是不是出事了？他从来不会随意把照片给别人的。别瞎想，这些人里不是没有你哥吗？你哥他不会有事的。对，千万不要胡思乱想，只要没见到尸体，就还有希望。肖楠在一旁将所发现的情况在脑海中捋了一捋，很是认真的道：婉清，你先别难过，这些人里没有你哥，也没有你哥的车，但是却发现了你和你哥的照片，所以我猜测这些人要么和你哥认识，受你哥委托来海城艺术学院这里来打听你情况，要么就是你哥现在被他们这伙人抓住了，只是不知道什么原因，让这些人拿着你们的合照来找你。你意思是我哥还活着？肖楠郑重的点了点头，虽然他也不确定穆思远是否还活着，但是还是要多给穆婉清点希望才好。肖楠过来抱住了他，别担心，你哥人品那么好，吉人自有天相，他不会有事的。对了，我们先去海城艺术学院，看这些人来的方向就是你们学院那边，说不准那里会有什么线索。所有人上车向海城艺术学院进发，将车开到海城艺术学院时，发现那里游荡着不少丧尸。肖楠他们下车，直接杀。很快院子里聚集的丧尸便被清理完毕。就在肖楠他们收集晶体时，肖楠无意间发现门口的保安室里居然有个人在偷看他们。保安室里有个幸存者，你们几个继续收晶体，婉清诗诗和我过去看看。来到保安室，肖楠直接一脚踹飞了休息室的门，只见里面的墙角里正有一名男子手里拿着一根橡胶棍，惊慌地看着他。肖楠直接抽出刀向着男子走去。哎，大哥，有话好好说，我没招你惹你吧？说，你和刚才过来皮卡车里的人是不是一伙的？皮卡车，你是说刚才跑的那群人？是。大哥，我跟他们不是一伙的，他们来之前，我本来就一直待在这保安室呢。你是这学院的保安？那个也不是，我是来找我新婚妻子的，她是这里的学生。你妻子叫什么名字？哪个系哪个班的？肖楠要试试他有没有在说谎。有穆婉清和林诗诗在这里，只要他说不出个所以然来，谎话就揭穿了。她叫王佳佳，表演系2班的。什么？王佳佳？你是她丈夫？怎么，你们认识王佳佳？我去，何止是认识，她就住我们隔壁宿舍，她是表演系的不假，不过我们没听说她结过婚呢。你在说谎，我朋友说王佳佳没有结婚，说你到底是谁？我叫陈博，王佳佳真的是我新婚妻子，我们结婚都快10个月了。穆婉清对陈博施展了偷听心声异能，随后他对肖楠点了点头，说明陈博没有说谎。你既然是来找王佳佳的，怎么又会出现在保安室？一想起这个我就来气。我在朋友圈无意间看到王佳佳的闺蜜发的一个小视频，发现她和一名男子举止亲密，为了当面把事情搞清楚，我特么骑了3天3夜的自行车才赶到这里。我来了之后，门口的保安不让我进，我只能翻过墙头进去找她，正好让我看到她和一名男人在宿舍楼下拥抱。秒绿啊哥，秒绿你懂吗哥？我操，牛逼！那个兄弟，怎么说呢？要想生活过得去，身上总得带点绿啊。哥啊，那是一点绿吗？我这是成绿巨人了都。我辛辛苦苦打工赚钱，供他上学，为的就是能给他更好的生活。可是我的付出就换来他如此对我。最可恶的是他被我当场抓了现行，不但不思悔改，还指使那男的找来几个人一起群殴我。要不是他跑了，我真想嘎了他。那后来呢？后来那5个男的被我揍得满地找牙。再后来学校的保安就来了，他们想抓我，我就可劲跑了。他们仗着人多把我围住了，我就被他们带到了这保安室里。那时刚好12点。天突然变得特别冷，学校里面鸡飞狗跳的，所有保安都去维护秩序了，便把我锁在了保安室里。然后我就没见有人回来，要不是我在床底下发现了2箱方便面，我早就饿死了。这个王佳佳居然做出这么无耻的事来，还真是真人不露相啊。那你后来有没有再见过王佳佳？没有，但是我知道她还活着。前几天有个幸存的学生跑出来，我从他口中得知王佳佳还活着，还有一群幸存的学生躲在学院的超市里。所以我才一直留在这里等那个女人。对了，之前那对皮卡车里面的人没有发现你吗？当然发现我了，向我打听女生宿舍在哪，还问我听没听说过一个女学生叫什么？叫穆婉清。对，好像就是这名字。你怎么知道的？因为我就是穆婉清。穆婉清知道皮卡车队的人的确是来找他的，他既开心又担忧。开心的是这一切正如肖楠所料，他哥哥很有可能还活着；担忧的是为什么他哥哥不亲自来找他呢？是不是发生什么事了？那美女你可要小心了，那些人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东西。之前他们想让我加入他们，我没同意，他们竟然想嘎我。幸亏我现在比原先跑得更快了。肖楠一听陈博说他比原先跑得更快了，顿时又想到了他为爱冲锋的样子。你还比之前跑得更快了，能有多快？哥，你别不信，我可以跑给你看看，你就知道我有多快了。这小子难道觉醒了速度异能？那你跑跑我看看。
好嘞哥，咱们去外面。哥，你看好了啊，我要跑了。陈博做好了一个起跑的动作，唰的一声窜了出去。萧南他们一惊，这速度放在末日前应该没人能跑过他。萧南突然觉得不对劲，都跑了这么远了，这小子怎么还在跑？已经跑出60米开外的陈博突然回头大喊道：“拜拜了您嘞！”而萧南却被他气得够呛。陈博那小子想趁机逃跑，萧南迅速发动了时间缓慢技能，看了看陈博那里，动作现在跟个乌龟一样。看来这个距离还是在自己的技能范围之内。萧南直接跑了过去，然后停止了技能。当陈博看到他时，满脸的惊讶：“大哥，你还是人吗？”他觉得自己已经够快了，没想到萧南一眨眼的功夫，居然跑到他前面等着他了。你跑什么？哥，我只是害怕你们呀，就想离你们远点，真没有别的恶意。再敢跑，我打断你的腿！哥，我绝对不跑了，再跑我是小狗。这时穆婉清他们也都走了过来。我问你最后一个问题，你说那群开皮卡的人要拉你入伙，那他们有没有告诉你他们是谁，或者来自哪里？有，他们好像说是来自什么夜总会的，叫什么来着？哦，对了，叫皇家1号，他们说是来自皇家1号夜总会的。皇家1号夜总会怎么听着这么熟悉呢？自己好像去过，但是时间太久了，有些记不清了。皇家1号，我知道，在市中心，离这里有点距离。那我们现在赶过去可以吗？萧南并没有立刻答复穆婉清，他慎重地斟酌了一下。婉清，我们如今已经知道你哥哥可能在的地方，但是那里情况不明，不如这样，咱们今天既然来到你们学院了，先把学院里的丧尸清理清理再说，多弄点晶体，提升一下我们的实力。晚上回去我们好好做个计划，明天再去，这样更稳妥点。婉清，萧南说的对，这个皇家1号在海城可是不简单呐，光总部的员工就有几千人，而且是个名远扬。我们好几次接到举报去调查，都被他背后的势力层层阻挠，而且他们一次就能派出5辆车的人出来打探消息，可想他们势力有多大。我们还是得好好商量一下再做行动。听唐颖也这么说，穆婉清也不由得慎重起来。以唐颖对海城市的了解，情况肯定错不了。他虽然特别想见到自己的哥哥，但是如果摸不清状况就贸然前往，的确有点不明智。好，我听你们的，只要知道我哥哥还活着，我心里就踏实了。最起码现在他还是安全的。你能这么想就好。走，既然来了，咱们先进去清清丧尸，不能白跑一趟。哥，能不能带上我？我也想跟你们进去，我倒是要看看王佳佳那女人现在怎么样了。你除了跑得快，还有其他本事吗？好像就跑得快这点本事，但是大哥你放心，我不会给你们添麻烦的，看情况不对我就跑，绝不给你们添乱。萧南知道陈博肯定是觉醒了速度异能，这异能除了速度快，没其他优势，但是如果等级高了的话，速度会越来越快，搞个偷袭还是可以的。那随便你。随后萧南他们上车继续向里面的学生宿舍区进发，而陈博也加快速度跑着跟了上去。这女生宿舍大概有10几排楼，高6层，逐个清理太麻烦，萧南还是利用原先的方法，让林诗诗吹着唢呐将丧尸们引过来，然后将他们趁机击杀。重复几次后，他们这一次总共得到了2000多枚晶体，而林诗诗精神消耗特别严重，连吹气的力气都快没了。现在时间还早，萧南还不想早早收场，后面的男生宿舍的丧尸肯定也不少，他不想再多跑一趟。如果采取制造噪音吸引丧尸的话，风险性太高，这完全和林诗诗的唢呐异能不能比。一个是跑过来直接向你扑杀，一个是跑过来呆呆的站在那里让你杀。一直跟在萧南他们身后不远处的陈博，看到他们收割丧尸就跟割韭菜一样，他早就震惊到无以言表。这会儿见萧南他们停下来了，他趁机走到他们身旁。大哥，你们真牛，我真是佩服。你们怎么不继续了？是遇到什么难处了吗？我朋友累了，没法吸引丧尸。哥，我觉得我可以帮你们把丧尸吸引过来。我跑得快，那些丧尸追不上我，我可以去给你们引一波来，一次不用多跑几趟就行了。要不你试试？就这样，在陈博的帮助下，萧南他们又收获了2500多个晶体，加前面2000多个，总共有4500多个晶体了。众人休息了一会儿，然后向着宿舍不远处的大超市走去。此时，学院超市的一间办公室里，几名男子正在有说有笑。如果陈博看见的话，这些人他一定都认识，正是那天被他一顿胖揍的大学生。怎么样，我对你们好吧？什么都跟你们分享。好，亲哥威武，亲哥，这个超市里还有不少女的呢，啥时候把她们全收了？这什么急啊？慢慢来，得让他们心甘情愿的送上门来。这时，在一旁沙发上躺着的女人说话了：王清，你真不要脸，居然如此对我。王佳佳，你别得了便宜还卖乖，还真把自己当成什么好人了。你还跟我玩脚踏2只船，老子特么的现在让你踏5只船。秦哥，超市外面来了一群人，你们猜我看到谁了？咱们学院的校花穆婉清，还有音乐系的系花林诗诗啊。真的假的？咱们学院3大美女有2个都还活着。真的，他们就在门口，而且我还看到了王佳佳的丈夫，就是那晚和你们打架的那男的。你说什么？陈博他还活着？
王佳佳怎么也想不到陈伯会活着，而且他还找到超市来了。他内心里不想面对陈伯，也许是愧疚，也许是自己根本就瞧不上他。总之他是不想再见到陈伯的。特么的，那小子居然还活着，看老子不弄打他！上次大意了，让他把我们猛揍了一顿，这回老子要一雪前耻。萧南他们走到超市门口时，已经有人走出来了。我的天呐，穆婉清、林诗诗，你俩都还活着！我去，学院3大女神一下来了俩。前面那个男的是谁啊？长得好帅啊，爱了爱了。咦，后面那男的不是那天晚上被保安抓住的那个男的吗？他居然也活着，而且回来了。王佳佳正好在这里，这回有好戏看了。这时，王清带着几人从人群后挤了出来。小子，没想到你居然敢回来，看我今天怎么收拾你！收拾我？原先我能暴揍你们几个，今天我照样能。呵呵，那今天就让你尝尝我锋刃的厉害。陈伯，你不该回来的，你现在已经不是他们的对手了，你会死得很惨。王佳佳，你他娘的终于敢露面了，我就想问问你，是我哪里对你不好？你要背叛我？你是对我很好，不过那又如何呢？我每天没日没夜的工作，就是为了多挣点钱供你上学，让你完成你的梦想，为了让你生活条件更好点，我坚持3份工作，我实在想不明白，你为什么要背叛我？既然你想知道为什么，那我告诉你也行，一会儿也让你死个明白。因为你长得没人家帅，因为你没人家有本事，因为你学历低，这些够了吧？那你为什么还选择和我结婚？为什么？因为你愿意当大冤种，愿意挣钱给我花，有人养我，我还能追求梦想，还能尽情的玩，这不挺好吗？我真是瞎了狗眼，会看上你。我都告诉你了，王佳佳现在是我们的女人了，你特么的居然还敢来找她，看我不废了你！哼！萧南看到这一幕，皱了皱眉，他没想到这王清居然觉醒了异能，而且是法术系的异能。这个锋刃异能可以将气流凝结成刀刃形状，然后远程攻击想要攻击的目标。这王清的锋刃异能应该也就1级，要不然刚才那一击，陈伯的手臂早断了。小子，乖乖束手就擒，我还能给你留个全尸。刚才是我大意了，着了你的道，还没结束呢，谁嘎还不一定呢。哈哈，真是死到临头还嘴硬，那我就砍断你的双腿，看看你还有啥能耐。王清，你帮我干了陈伯，以后你说什么我都听你的。王佳佳，没想到你竟如此恶毒。要你们多管闲事，你们算老几？你们最好别管闲事，要不然等会儿收拾完陈伯，我就让王清他们收拾你们。看着王佳佳那副嘴脸，穆婉清实在忍不住了。萧南，要不我们帮陈伯吧？王佳佳他们太可恶了，何况陈伯下午还帮我们引过丧尸。萧南对别人间的恩怨不感兴趣，但是看到王清他们一群人欺负陈伯一个，他就来气，从心里他还是向着陈伯这边的。萧南直接掏出20枚晶体，这些是你应得的，看到这些晶体上的数字没有？记住它，然后默念这串数字，速度快点。陈伯虽然不知道这么做有什么用，但是他明白萧南这是在帮他。而王清看到萧南跟陈伯站到了一起，气愤不已，他决定等一会儿收拾完陈伯，他就腾出手来把这个自己没见过的男人收拾一顿。那伙人里就他一个男的，等自己把他给做了，穆婉清和林诗诗他们还不得乖乖的臣服于自己？跟这是没关系的人都赶紧走开，否则别怪我的锋刃不长眼。这时陈伯也将最后一个晶体吸收完。兄弟，自己的恩怨还是要自己解决，我就只能帮你到这了。陈伯，受死吧！这一幕把围观的学生们看得惊呆了。此时陈伯冲入人群，王清那边的几人被砍翻在地。王佳佳看到这一幕，早就吓得腿软。陈伯，我错了，求你原谅我吧。王佳佳，你早知如此，何必当初呢？我知道你对我最好，我以后一定会好好对你，我愿意为你当牛做马报答你。可惜啊，一切都晚了。如果是以前，我或许会原谅你，现在背叛的人不能留。陈伯没再多看一眼，直接走到萧南面前。哥，谢谢你，哥，我有个请求，我想加入你们，可以吗？我知道你们都很强大，我这点本事对你们来说微不足道，但是我给你们跑跑腿还是可以的。看到陈伯那期盼的眼神，又想到之前他吸引丧尸的样子，他觉得把陈伯收下还是有很多用处的，于是便答应了。我们的实力你们也见到了，我们的庇护所在紫金山上，而且很安全。如果想加入我们，只要是觉醒了异能的人，以后紫金山别墅的大门永远为你们敞开。这男的谁呀？怎么看着穆婉清和林诗诗都很听他的？行了，别管人家的事了。现在王清他们一伙人已经嘎了，咱们该想办法争夺他占领的那片小区域了。没一会儿，超市那边传来了打斗的声音。而此时学院的操场上，萧南他们又清理了3000多只丧尸。萧南清点了一下，今天总共收获8000多枚晶体。徐彤，你是不是觉醒异能啊？看你今天的表现很是不错。我也不知道，就是今天早上起来，就感觉自己的力量突然变得比之前大了很多倍，我还以为是时间能量增加的原因呢。听到徐彤这么说，
萧南就猜到8、9不离10了。他才区不到4年的时间能量，力量怎么可能会突然变得这般强大？他这很有可能是觉醒了武力系里的力量型异能。许彤，你这是觉醒力量异能？真的吗？那我有资格正式加入你们了吗？当然可以，欢迎你加入。拿着，将这些晶体全部吸收了，以后别墅区的大门还是由你来看守。另外，我会把陈伯也安排过去，这样你们人手就多了。好了，今天就到此结束，我们打道回府。回到别墅，萧南将今天获得的晶体全部拿了出来。这里大概有8000枚晶体，婉清、诗诗、优姐、唐颖、叶琳，你们每人拿走400个吸收掉。那个萧老弟啊，我觉得吧，一人分给我们100枚就足够了，不用给我们这么多的，你留着提升下自己的实力比较好。对，你自己留着用吧，我们不着急。你上午刚给了我们一些，我实在不好意思再要了。我才来就更不敢要了。都听我的，赶紧分了。我这么做是有目的的。我们今天知道了婉清她哥哥的下落，所以我决定明天去皇家1号夜总会打探一下。但是那里什么情况，我们暂时还不明啊。但从今天碰到的皮卡车队来看，那边的人估计少不了。为了安全起见，你们最好把时间能量都提升到500年以上，那样你们的体质就会达到另一种高度，万一有危险也可以自保。穆婉清他们回房间吸收晶体去了，萧南也将剩下的6000枚晶体全部吸收了。此时萧南浑身有使不完的劲，如果再遇到上次那条变异蟒蛇，萧南感觉可以一击必杀。次日一早他们整装待发。我们今天的目的就只有一个，就是打探穆思远的消息。如果可以的话，顺便把他接回来，好让他们兄妹团聚。出发！几人开车向着山下而去，把车开到皇家1号门口。唐颖，你们找个合适的位置停下，我们进去看看。收到，注意安全。萧南带头走了进去，这里一片凌乱，地上有不少丧尸的尸体，看样子像是经历了一场大战。这里不会已经被丧尸攻陷了吧？哥哥会不会出事？陈伯，你速度快，先进去看看里面什么情况，一旦有发现立刻回来汇报。好。陈伯提着刀就向里跑去，萧南带着穆婉清和鲁优在后面跟着，三人就这么走着。没多会儿，就见陈伯跑回来。大哥，有情况。有什么发现？在前面有个楼梯通向2楼，里面好像还在打斗，我没赶上去，就赶紧跑回来了。走，我们先去看看什么情况。如果婉清的哥哥在里面，我们就出手把他救出来。几人来到了2楼的大厅，此时大厅里正有2个人和2只体型稍大的丧尸对视着，这2只丧尸明显体型要大一点。尸王？其他人不清楚，但是萧南知道，所谓的尸王就是觉醒了异能，并且得到100年时间能量以上的幸存者死后变成的。异能等级越高，时间能量越多，尸王的阶位就越高，实力也越强悍。还有一些更高阶的尸王，他们甚至可以保留一丝心智。关于尸王，萧南见过最高是5阶的。至于怎么区分尸王的阶位，就是看丧尸眼睛的颜色，1阶红色，2阶橙色，3阶黄色，4阶绿色，5阶青色，6阶蓝色，7阶紫色。而眼前这2只明显就是1阶尸王。萧南，我哥还活着。只见那群人里有个人的身形突然变大，仔细一看，的确是穆思远。巨人异能。萧南，我哥怎么变成这样了？我们快去帮帮他。萧南提刀上前，身影一闪而过，2只尸王就身首异处了。穆思远看到萧南后，震惊的无以言表，他也停止了巨人异能。哥，妹妹，你还活着，太好了。哥，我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都是哥不好，没能老早的去找你。说罢，兄妹俩抱头痛哭起来。萧南看着久别重逢的兄妹俩，心中也是感慨不已。那个萧总，很高兴能再见到你，我得谢谢你，要不是那晚你送给我的那包物资，我估计早就嘎了。哥，其实我之所以能活下来，也是因为萧南他收留了我，要不然我也早就嘎了。感谢萧总，以后我这条命就是你的了。哥，别这么客气，我承受不起。你是我们兄妹俩的救命恩人，我得叫你哥才对。萧南听到后一时语塞，不知道该说什么好了。哥，那个，其实萧南给你叫哥也没错。婉清，不能对恩人没有礼貌。哥，萧南现在是我男朋友。穆思远看到妹妹的神情，顿时明白了。服了，借个装修活把妹妹搭进去了。不过萧南这人看着还挺顺眼的，论长相也配得上自己妹妹。我就说萧总一表人才，年轻有为，你俩能在一起，那绝对是天作之合，我双手赞同。谢谢哥。谢谢哥。那个萧总，呵呵，那我就答应了哈。应该的。阿远，这就是你妹妹，长得真跟个仙女似的。哥，这位是……哦，给你们介绍一下，这位是皇家1号的老总梁红，你叫红姐就行，她也算是我的半个救命恩人。红姐，谢谢你。哎呦，可不用这么客气，你哥哥也帮了我不少忙呢。对了，你们是怎么找到这里来的？穆婉清听到后一愣，这得怎么说？总不能说实话吧？哦，是这样的，陈伯他就在海城艺术学院的保安室，听皮卡车队里的人说的，所以我们觉得很有可能是你安排的，就过来打探一下。果然，你就在这里。陈伯虽然不知道萧南他们灭掉皮卡车队的事，但是他不傻，知道这里面肯定有问题。是的，那些人曾向我打听穆婉清的名字。那你们之后有没有见过那些人？那是我派出去帮阿元找婉清的，但是到今天了，他们一个都没回来。
没见过。听到萧楠的回答后，梁红的眼中闪过一丝遗憾。派出去的那些人是跟了自己多年的手下，虽然实力不是很强，但是对他都是忠心耿耿。突然没了音信，他还有些担心。对了，萧总，你的那个别墅，我们现在就住在那栋别墅里，整个别墅区也被我们清理出来，成了我们的地盘了。哥，跟我们回去吧。那个别墅区你也知道，大得很。现在里面除了我们团队10几人，就没其他人了。以后我们永远在一起，再也不分开了。婉清，知道你活着，而且还过得挺好，哥就心满意足了。可是这里情况你也看到了，可以说是损失惨重。何况你红姐也救过我，我也不能把她一个人丢在这里，她还需要我。这样，等我这边把事情处理好，再去找你们。阿远，婉清这么盼着你回去，你就跟着回去吗？要不然这样，大不了我们都去那个别墅区好了，这样你就不为难了。梁红，你这什么这啊？你看这里都变成什么样子了，该毁的都毁了，人也就剩我们这些个了。再有丧尸来，我们也顶不住了。干脆我们都搬到婉清那里去，就是不知道这位帅哥愿不愿意接受我们。看到满脸笑意的梁红在征求自己的意见，萧楠深深地看了他一眼。可以接受，但是吃喝我们只负责思远大哥的，你们的人我不负责。你能接受我们，我就很开心了。怎么可能还会让你们破费？其实我们还剩有一些物资。还有，到了那希望大家都能守规矩，我们不会干涉你们的生活，但是希望你们做事一切以别墅区的大局着想。萧楠想过了，直接将这些人收编进自己的团队是不现实的，只能是合作关系才是最佳的选择。至于安全方面，他倒是不太担心。一是穆思远在这里，他还不至于眼睁睁看着有人去祸害自己的妹妹；二是这些人的实力，萧楠压根就没放在眼里。当然，这个规矩我还是懂的。对了，为了表达我们的诚意，我告诉你一个消息。什么消息能让红姐这么重视？在灾难发生前，我们皇家1号进过一批物资，大概有5辆大卡车那么多。但是灾难发生后，那些车辆和物资就停滞在中转站了。我昨天派人去查看过，5辆卡车都还在，而且还有另外5辆卡车也停在那里，估计应该也是货物，就是不知道拉的是什么。见萧楠只看着自己不说话，梁红继续说道：但是回来的人说，那个中转站里到处都是丧尸，而且还有一些奇怪的动物在里面，再多的人他们也不敢进，所以就回来了。然后呢？你想说什么？我想说，你们的实力挺强，我们一起合作的话，应该可以把那些物资弄出来，到时候物资你7我3，算是我给你们的见面礼，如何？好。就在这时，萧楠的对讲机响了。萧楠，你们里面什么情况？没事，马上就出去了。萧楠，外面有一辆大巴车向我们开过来了。萧楠他们走出皇家1号，看到门口停着一辆大巴车，从上面下来了20多个强壮的男子。为首的一名男子看到梁红后，脸上突然一笑道：哟，红姐，这是知道我们要来，怎么敢劳驾您出门等候啊？说完见梁红的脸色不是太好看，就瞅了瞅门口。怎么回事？被人给抢了还是遭到丧坤攻击了？被丧坤攻击了。哎，你们也真是够倒霉的，那姑娘们都没事吧？不好意思了，李教练，今天我们就不做生意了。咋回事？我们来都来了，这几天兄弟们杀丧坤杀的辛苦，上你这来放松放松，还是老样子，2个面包加4根火腿肠一个人，不要担心我们没有物资。真不好意思，今天他们都受到惊吓，没有状态，而且我们也要离开这里了，对不住了李教练。不能走，今天我们就得快活一番，还从来没有人敢拒绝我们的。他们不行，那就你来。他一转眼看到了穆婉清和鲁优，还有这2个，我们也要了。我可以每人给他们出2包火腿肠。你放屁，你是不是活够了？就凭你们现在这些人，还敢跟我们的人斗？我可是跆拳道黑带，还真以为我们的腿是白练的？就你们这些人，我一脚一个踢爆你们！我头也很厉害，我手也很厉害。唐颖，动手！话毕，一根箭矢急射过来，刚说话的那名队员便倒地了。紧接着，鲁优、穆婉清和陈博相继出手，片刻功夫，那边就还剩下了李教练和2个兄弟。哎呦，我错了，红姐，都是我有眼不识泰山，瞎了狗眼，敢得罪你们，你们就把我们当个屁给放了吧。梁红没有说话，而是将目光看向了萧楠。我看你们是欺负人欺负惯了，不好意思，今天你踢到铁板了，唐颖。话音刚落，一箭射穿，随后又射来2箭，他们全部倒地。梁红看向萧楠，此刻他对萧楠团队的实力又有了一个新的认识。这个萧楠只能为友，绝不能为敌。这下好了，有人给咱们送了一辆大巴车来，你们换好车，前面带路，去货运站。说完，他们便出发了。很快，车队在一个大型货运站门口停了下来，众人下车。穆思远看到唐颖他们也是一愣，若有所思。这萧楠团队里怎么都是些女人，还一个个的都这么漂亮，我妹妹的地位能不能保住啊？这时林诗诗也看到了穆思远。思远大哥，真高兴还能再见到你。诗诗，你和婉清都好好的，真好。此时萧楠拿着望远镜仔细观望，他在找梁红手下所说的那些奇怪动物，仔细看了一圈，也没见到一个动物的影子。突然仓库里面突然传来嘶嘶声，紧接着从仓库里窜出来3只体型硕大的蜘蛛。
一只1星的变异体，一只2星变异体，而体型最大的那只居然是3星的。萧南欣喜不已，在他眼里这些就是晶核，有了这些就可以提升下团队成员的异能等级了。陈伯，去把仓库里面的那些蜘蛛给我引过来。萧南之所以把那些变异蜘蛛引过来，因为他担心仓库里还有更厉害的变异体。陈伯听到命令后，二话不说直接冲了过去，很快就到了仓库附近。只见陈伯把手里的刀砸向了那只最蜘蛛，蜘蛛群顿时向陈伯这里扑来。陈伯见此转身就跑，他们的速度可不比陈伯差，要不是差着一段距离，陈伯怕是已经被赶上了。当陈伯一路跑过来后，萧南毫不客气地提刀上前，展开了屠杀性质的攻击。几个呼吸的功夫便将这群变异蜘蛛斩杀殆尽。他毫不客气将所有蜘蛛体内的晶核取了出来。诗诗，吹你的唢呐，看看能不能把里面的变异体吸引出来。好。果然唢呐声响起，仓库里面就再次传来了吼叫声。紧接着，仓库门口出现了2只体型硕大的黑狼。2只3星变异体黑狼，不过黑狼好像并没有因为唢呐声而受迷惑。黑狼看到萧南后直接冲杀过来，就在他们一个跳跃扑向萧南时，骚光一闪，狼身直接重重落到了地上，没了声息。萧南开心的又挖出2枚3星晶核，然后回头对众人说道：你们先在门口戒备，唐颖，我们进去看看还有没有危险，你跟在我后面辅助我。进入仓库后，发现一地的丧坤，应该是被那些变异体给嘎掉的。观察了一遍，确定没危险后，最后一统计，装有皇家1号物资的5辆卡车完好无损，其他5辆卡车有2辆车子受到破坏。萧南他们挑挑拣拣，能用的绝不放过。最后所有车辆开到空地上排成一队，在萧南的带领下，车队返回紫金山别墅区。此时，徐彤和小刘已经早早的在别墅区门口等候。徐彤，这是100枚晶体，把这些吸收了以后，你就是200年能量的人了。谢谢老大。对了，老大，忘了跟你说了，小刘他好像也觉醒了异能。哦，是这样的，今天我不小心摔了一跤，头撞到门上了，但是奇怪的是，我居然没感到疼，所以我就拿了棍子试了试，棍子断了，我一点事也没有。老大，这是不是异能啊？不错，你的确是觉醒了异能，而且是很抗冲击的异能。说白了，就是你比别人肉体强悍，防御高，估计有个100年以上能量，就不惧怕冷兵器了。恭喜你了，小刘。太好了，那我以后也可以跟徐彤姐一样，正式加入你们了吗？当然可以，以后你也是我们团队的正式一员了。这里是110个晶体，先把这些吸收了。对了，你叫啥名字？还没问过你。谢谢老大，我叫刘心妍，老大你还是叫我小刘就行。刘心妍，好名字，小刘多难听，以后就叫你心妍了。你们一定要好好开门，吃的喝的用的没有了，就尽管问我要。萧南领着车队直接开到了自己别墅门口。这附近的别墅都是空的，你们想住哪间住哪间，我们就住在这里，有事你过来找我就行。梁红看着萧南的别墅，只见院墙高垒，还有铁丝网。看到这里，梁红心中感叹不已。好，那我们就不客气了，我们就选你前面这一栋吧，以后大家也有个照应。见梁红他们的人都走了，萧南便招呼穆思远回了别墅。回到别墅，当穆思远看到自己公司改造的庇护所，有一种久违的感觉。现在想想，当时自己还和妹妹暗地里嘲笑萧南是有钱烧的，现在看来特么的自己当时就是个傻子，人家明明就是未卜先知，啥事都提前想好了。萧南吩咐2个小助手去帮鲁优打下手做饭，自己空间内倒是还有几桌海角饭店的菜，但是萧南没有拿出来，他觉得暂时还是不要让穆思远知道自己有空间异能。他倒不是防着穆思远，而是梁红。哥，你这段时间经历了什么？那天从萧总这离开后，我带着新客户去皇家1号的洗浴中心，灾难来临那晚，洗浴中心就乱成了一锅粥，里面的人开始寻找和抢夺物资。幸亏我有萧总送给我的羽绒服和物资，而我也被那些人盯上了。就在我快要被人嘎了的时候，梁红带手下进来了，把反抗的都嘎了。他问我羽绒服哪里来的，我一五一十的告诉他，他就把我留下了。穆婉清听到这里已经泪眼朦胧了，他从哥哥简短的几句话中就能猜到当时的情况有多么危险。那后来呢？再后来，没过几天就出现了很多丧坤，我和梁红他们又经历了一场血战。那一战后，我突然就有了异能，可以变成巨人，这也让梁红对我刮目相看。为了让我留下来帮他，就派出了自己的手下去打探你的消息。再后来就遇到了你们。穆婉清听的是心惊胆战，没想到他哥哥的经历如此惊心动魄。这个女人不简单啊，也不知道把她带进别墅区来是福还是祸。那梁红虽然很出色，但是她绝不是个能被轻易征服的女人，也不知道她看中了穆思远哪一点，难道是因为巨人异能配上娇艳似火的美女？穆婉清又将自己这边的经历大体陈述了一番，当然不该讲的穆婉清一点也没讲，就比如萧南的空间异能，穆婉清只字未提。就在3人聊天的功夫，鲁优那边已经把菜都做好了。那个萧总，你这也太浪费了，别因为我一个人浪费你们这么多物资，不划算。你是婉清的哥，那就是我的哥，这些菜又算得了什么？今天庆祝你们兄妹俩重逢，咱哥俩好好喝一杯。酒足饭饱后，别墅区大门口。行了，萧总，你心意我领了，但是你这里真不是我该住的地，我早就看出来了，有我在这里，那些姑娘们都放不开。萧总，我知道你实力很强，身上也有很多秘密，我穆思远不奢求别的，只求你以后能对我妹妹好点。穆思远说到这里，
眼睛竟然湿润了。末世里女人的命很苦，他可是亲眼见到梁红手下的那些女子是怎么挺过来的。4根火腿肠加2个面包一次，就这他们还得上交一半。灾难前他们是梁红的赚钱工具，灾难后依然是梁红赚取物资的工具。我一定会对婉清好的，放心。我该回去了，你给我妹说声，咱们明天见。回到别墅，萧南将收集的金盒拿了出来，1星金盒2枚，2星10枚，3星2枚，4星1枚。来，你们每人先拿1枚2星金盒，然后吸收了，这样你们的异能等级就都能提升到2级了。他们都不由自主地闭上了眼睛，感受着自己异能的变化。过了一小会儿，鲁优最先睁开了眼。萧南，你看这电流是不是比之前更强大了？这时唐颖也睁开了眼睛。我的异能升级了，我感觉500米之内我能百发百中。接着叶灵也睁开了眼。没什么很大变化，但是治疗伤口的话会更快些。可不要小看治疗的速度，时间可就是生命啊！你这效率提高1小步，咱们团队人员的生命安全就提高了1大步啊！这时穆婉清也睁开了眼。感觉怎么样，婉清？也没很大变化，感觉只是比之前能多听一些心声而已。这还没变化吗？原先听几次就觉得累，现在能多听一些，这不就挺厉害的吗？其实萧南对读心术也不太了解，前世在末世觉醒这种异能的人不会轻易让外人知道，所以外界对这异能知之甚少。但萧南觉得这异能绝对没这么简单，以后等级高了，估计还会有意想不到的变化。这时大家都将目光看向了还没睁开眼的林诗诗，所有人都很默契的没有去打扰他，就这么坐着静静的等待着他睁眼。1分钟、5分钟、10分钟过去了。诗诗啊，咋了？什么咋了？大家都在等你，看你异能升级后有什么变化，你咋没动静？嘿嘿，不好意思，我刚刚睡着了，也没太大变化，就是感觉比以前更能吹了。原先吹一会儿就累，现在我感觉我可以连着吹奏2小时都没问题。萧南看到他们的异能等级都提升到了2级，仔细思量了一番，他决定先将2枚3星金盒分别给了鲁优和唐颖。鲁优的雷电异能攻击力很强悍，而且可以隔着一段距离释放，将他的异能再提升1级还是有必要的。而唐颖更不用说了，远程攻击，他的实力自己前世是听到过的，绝对错不了。过了一小会儿，厉害了，优姐，以后得尊称你为电母了。什么电母？应该叫雷电女神才对。这时唐颖也睁开了眼。怎么样，莹姐？怎么说呢？千米之内百发百中。见2人的异能都已经提升到了3级，萧南想了想，唐颖已经可以精准击杀千米内的敌人，已经很厉害了，便把4星金盒给了鲁优。优姐，现在就你最适合将异能升到4级，赶紧吃了吧。鲁优没想到萧南把唯一的1枚金盒给了自己，这幸福来的也太突然了。谢谢萧老弟。他赶紧闭上眼，没一会儿他就睁开了眼。那个还是别试了，这个1楼已经施展不开了，别一不小心再把墙给弄塌了。等我们出去杀丧坤时，我再跟你们展示。从现在开始，我们团队实力又提升了1大截。我是6级异能，优姐是4级，唐颖3级，婉清诗诗和叶灵是2级。但是在这个时期，人外有人，所以我们还要继续收集晶体提升实力，这样才能在末世里生存下去。傍晚，萧南又去了梁红别墅转了转，商讨了一下下一步的计划。思远大哥，红姐，明天我们还要继续出去清理丧坤，收集物资，你们呢？我们这边由阿远带着其他3位兄弟出去，我和这些姑娘们暂时先在别墅里待着。思远大哥，要不明天你们跟着我们一起？萧总，我们就不跟你们一起了，我们没你们那实力，丧坤多的地方我们也整不了，净给你添麻烦，我们就去些小地方杀点丧坤，收集点能用的物资就行。萧南点了点头，目光说的不无道理，有多大实力就吃多大的饭，他们还是有自知之明的。在交谈了一会儿后，他也告辞离开了。第二天一早，你们2个留在家里，记住这个别墅除了我们，谁叫也不要开门，懂了吗？说完便出发去大学城继续清理丧尸和收集物资。萧南他们来到海城艺术学院附近，按照原先的方法，很快就将丧尸清理干净。最后一清点，总共收获3000多个晶体。而这时，食堂里幸存的一些人看到他们后，有人壮着胆子走了出来。穆婉清同学、林诗诗同学，你们还收人吗？我们这里已经没有吃的了，超市那里面的人都见死不救，我们想跟你们混。有没有觉醒异能的？那些人没有人说话。看到这个没？在丧坤脑袋里取出来的，你们要是谁能拿到100个这晶体，就可以直接去紫金山别墅区找我，我可以考虑将你们收为临时成员。如果连这都做不到，免谈。要是你们有谁觉醒了异能，不用这些晶体，也可以直接去找我。萧南留下话，然后头也不回的走了。下一个目的地选择在了海城医学院，这所大学正是叶灵的母校，选这里也是因为叶灵对医学院里面的地形比较熟悉。优姐、唐颖、陈博、刘心言，你们4人一组，由唐颖指挥，还是按照原先的策略，陈博负责吸引丧坤，然后你们一点点的清理过去。萧南之所以把他们分到一组，主要是考虑到他们的异能组合，唐颖远程攻击，鲁优中程攻击，刘心言适合近身搏杀，陈博速度快，可以灵活机动。婉清、诗诗、叶灵和我一组。叶灵，你先描述一下医学院里面的地形，让大家熟悉一下。叶灵把学校宿舍、超市、食堂的分布都详细介绍了一下，
两组人立刻开始分开行动。肖楠他们向着超市方向进发，来到超市前，发现超市门口有不少的丧坤残骸，不过眉心里的晶体都还在。看来这些人并不知道晶体的用处。当肖楠他们正挖着晶体时，从超市里走出2名幸存者。叶灵，刘教授。这刘教授正是叶灵当年的授业老师，所以叶灵看到他便一眼认出了他。叶灵，你还活着，我很开心。对了，你来学校做什么？来清理丧尸。就为了那个圆球吗？这个有什么用？见刘教授这么问，叶灵犹豫了一下没有回答。他知道有些信息好像不能对外人讲。怎么说呢，挺有用的。如果你们以后收集到这些东西后，可以拿着去紫金山别墅区跟我们换取物资，至于其他的无可奉告。虽然外面已经有很多人知道了晶体和时间能量的秘密，但是这些学校里幸存者一直与外隔绝，消息不灵通，所以并不知情。现在知道的人越少越好，那样自己的优势就可以尽可能的延长。等到所有人都知道了晶体的秘密之后，我早就抢占先机，把大量的晶体搞到手了。到那时，在这海城市，谁还能够超越自己？地上的这些丧坤是你们杀的？是的。你们里面有人觉醒了异能？你说的异能是不是这个？那我们里面有不少学生都觉醒了异能。我们这里有几个力量突然变大的，有变得肉体特别结实的，还有一个能制造寒冰攻击的。会寒冰攻击的是哪一位？能不能给我们演示一下？张馨予，来给他们看看。哇哦，这小美女的异能真的很炫目啊！不光炫目，杀伤力也不小。馨予同学，你觉醒的异能很不错，但是想要凭借你自己变得更强还是太难了。如果你加入我们的话，我可以让你在最短的时间内变得更强，你可以考虑考虑。而且加入我们可以让你衣食无忧。我听刘教授的，他去哪我去哪。刘教授，要不您跟我们回去吧，我们那里很安全。现在整个紫金山别墅区都是我们的地盘，反正你也觉醒了异能，不如就加入我们，我保证那里一定会让你们感到惊喜的。叶灵心里知道肖楠想拉拢张馨予，但是张馨予听刘教授的，那就只能从刘教授身上找突破口了。刘教授听到叶灵邀请自己，他犹豫了一会。好，那我加入你们。馨予，你的意思呢？您加入，我也加入。欢迎你们，走吧，我们去和我们另一组队伍会合。肖楠他们来到大门口时，唐颖他们已经在那里等着了，而且他们身边还多了3个人。他们3个是食堂里幸存的大学生，看到我们非要跟着加入我们不可。我问过了，他们3个都觉醒了异能。不错，你们3个我收下了。走，我们去下一个目的地，正好看看你们的表现。对了，老大，我刚刚在操场上发现一块发光的石头，我也不知道有什么用。赤焰石，居然在这里发现了赤焰石。赤焰石是火系灵脉凝结成的一块灵石，它真正的价值在于其里面的一块火晶。火晶其实就是一种具有火系属性的特殊金属，这种特殊金属可以打造成武器，就是专门为那些武力技的异能者准备的。但是这种石头坚硬无比，没有任何东西可以将其打开，只有觉醒了一种特殊异能的人才可以将其提炼出来，并将其打造成武器。肖楠，这是什么东西啊？跟你们说了，你们也不懂，走吧，以后慢慢再告诉你们。众人上车，然后向下一个大学开去。到了最近的一个大学，还是按照原先的办法继续清理丧尸。很快，肖楠他们2队人马将这所学校里的丧尸清理完毕。最后一合计，总共收获晶体13400多个。今天就到这里吧，我们回别墅。到了别墅门口，肖楠正好碰见穆思远他们正抱着箱子走过来，看样子他们几人今天的收获也不少。那今天正好送到1瓶辣椒酱，你不是喜欢吃辣吗？哥给你留着呢。看到穆思远手里的辣椒酱，穆婉清愣了愣，这东西肖楠空间里也有，但是这东西在穆思远眼里就是稀罕物了。谢谢你，哥。跟我还客气，生分了都。肖总，有个事跟你商量一下。啥事你说就行，咱们又不是外人。那个，以后要是有外面的幸存者打着我的名号进咱们别墅区，还希望你能让守门的那些人通融一下，把他们放进来。说到这里，穆思远看到一脸疑惑的肖楠。那个，你放心，他们可能就是进来待一会儿就走，如果出了任何问题，我来负责。肖楠本来还不明白穆思远要干什么，但是当他听到进来的人待一会儿就走，他好像明白了什么。不过穆思远的这个要求事关别墅区的安全秩序，肖楠并没有立刻给他答复。思远大哥，这事先容我考虑一下，明天再给你答复。行，反正这事也不着急，而且我考虑的也不太周全，回头我再合计合计，看看有什么办法，尽量不给你们添麻烦。好。看到穆思远走后，穆婉清说道：我哥他想做什么？可能是想做生意吧，我也不知道。穆婉清一听肖楠说他哥想做生意，心中纳闷，不过他突然想到了那群女孩，心中似乎明白了什么。刚进别墅，肖楠便招呼大家开会。首先我要告诉大家，现在咱们的团队人变得多了，我要做一下人员分配。刘教授、张馨予和晨晨3人，还有2个助手，我打算把你们划为叶灵管辖，由你们成立一个医疗保障组。听到肖楠的安排，被点到名的人不敢有任何异议。既然加入了这个团队，一切就要听从老大的安排，这是天经地义的。虽然你们是医疗保障组，但是现在的任务还是要出去清理丧坤、挖晶体，现在是锻炼你们个人能力的最好时机，一定要好好把握。肖楠安排好叶灵的医疗保障组后，又对其他人说道：
剩下的人明天出去继续清理丧坤，顺便带上徐彤和刘心言和叶灵他们分成2组，这样能互相照应一下。还有，如果有人愿意加入到我们团队里来，要么觉醒了异能，要么有100个晶体，符合条件的幸存者必须经过晚清的审核后才可带回别墅区，明白了吗？明白。一转眼10天过去了，萧南的团队又新收了10几名成员，而在这10天里，团队收获大量晶体，萧南的时间能量也达到了9万多年，而其他成员最低的也都到了500年时间能量，像穆晚清、林诗诗、鲁幽、唐颖和叶灵他们也是达到了5000年之多。这日一早，梁红别墅里，萧总，我看你的团队里的人才越来越多，你以后有什么打算？被梁红突然这般问起，萧南稍稍一愣神。大体的规划自己是有的，要想活下去，就只能不断的变强，将异能的等级提升到极限，再有一个顶级的战队。以后的打算无非就是多嘎丧尸和变异体，多积攒物资，增强自身实力。的确是这样，不过萧总，你想过没有，怎么才能获得更多的时间能量和物资？只靠每天拼了命的嘎丧坤抢物资吗？这世界那么大，光靠咱们这些人嘎得过来吗？更何况全世界不止就我们这些幸存者吧，丧坤被幸存者嘎得越来越少，到那时该怎么办？听到梁红的分析，的确，现在世界上已经开始有人知道了晶体和晶核的秘密，在不久的将来，幸存者们会组成大大小小的团队去对抗丧坤，丧坤的数量会越来越少，时间能量也都会被吸收进幸存者手里。萧南记得前世时，光这一个海城市，大大小小的团队就有上千个，小的几十人，大的团队达到了上万人，他们之间的竞争是非常激烈的，而全世界每一个地方都是如此。红姐，你说的这些的确是个问题，如果你有什么好想法应对，还请赐教。萧总，赐教不敢当，我只是脑子里有些不成熟的想法。这灾难发生了1个多月了，我也算看明白了，这手臂上的时间很重要，它既代表生命，又代表财富，说白了，这就是钞票。既然这样，不如我们换个思路，让他们去争去抢，我们再跟他们去做生意，把他们的时间能量赚到自己腰包不就行了？红姐，请继续。萧总，你和你团队的实力我就不用说了，相信在这海城市，你们称第一，没人敢称第二了。所以，既然你们有了这个优势，那咱们不如像末世前一样，做一些买卖。那些幸存者有什么需求，咱们就做什么，但是要用时间能量做交易。有道理。那红姐，你的意思是？我的意思很简单，咱们有现成的地盘，完全可以把各行各业的生意做起来。我自个的生意就不必多说了，想必萧总你也懂。而其他的，比如餐饮、医疗、物资，光我知道的，你团队里就有1位顶级大厨和1位医生。而且那位医生我也见识过他的手段，那天在货运站，你的队员受伤，他直接用异能就将那人给治疗好了。萧总，这就是你们的优势啊。说到这里，梁红两眼放光的看着萧南。所以你是想和我合作，把这紫金山别墅区打造成一个末世里的交易基地？是的，萧总，只要是别人有需求的，我们都做。将来一旦形成规模，我们还用担心没有时间能量吗？红姐，想法很不错，我觉得可行。萧南相信以他团队现在的实力，在这海城市绝对算是天花板级别，但是他们只不过才清理了冰山一角而已，光凭他们这些人根本来不及，所以想要获取更多的时间能量，就需要些手段和方法了。萧总，你是一个有远见的人物，我觉得你们团队的人每天都很忙，还要负责咱们营地的安全，而我对管理生意这方面还算熟悉。我的意思是，这些事由我来负责，你们只管按时收取时间能量就行了，您看如何？梁红边说边看着萧南的表情，结果发现他听到最后，脸色变得越来越冷。他可不敢得罪萧南，没有萧南团队的保护，这一切都只是空谈。那个，萧总是不是哪方面有些欠妥？红姐，就算是建立交易基地，那也是我的交易基地，而不是你的。我可以让你负责管理，但是最终决定权的在我手里。其次，每天获得的所有时间能量，必须要存放在我手里。你们按时来找我取属于你们的那一份就行，这个没有商量的余地，还请你分清主次。萧南说到最后，眼神变得很犀利，有些核心的东西，萧南是不会将主动权交给其他人的。先不说梁红都不是自己团队的人，就算他是自己团队里的，他也不会让他来把持时间能量的大权。人心隔肚皮，为了利益，说翻脸就翻脸。何况这还是没有秩序可言的末世。梁红深深地看了萧南一眼，突然发现对面这个年轻人可不是他能驾驭的了的。行，萧总，一切都按你说的办。让你管理也不是白操心，你自己需要加什么项目，别说随便你挑，而且不收你租金，就当做是你的报酬。但是我的队员们负责基地的安全也是很辛苦的，作为回报，你要拿出你收益的2成给我。你要觉得合适，咱们今天就拍板；要是觉得不合适就算了，我现在也不差那点时间能量。好，萧总，就这么定了。梁红不用想也得答应。在末世，没有强大的实力就想着去赚别人的时间能量，那简直就是在找死。行了，红姐，你现在就可以开始着手准备了。等再过20天，气温就会回暖，出来活动的人就多了，而且你也不用担心没人光顾。到时候这紫金山附近最不缺的就是人。萧南说完，笑着走出了别墅，而梁红
还在回味萧南说的话。紫金山别墅区门口，现在附近的丧坤已经被我们清理的差不多了，很难再遇到大规模丧坤群，所以我决定今天分成4组，开车去周边将丧坤吸引过来，然后集中清理。我带一组，唐颖一组，徐彤一组，叶灵一组。由于紫金山附近的丧坤已经被萧南团队的人清理干净了，萧南想试验一下能不能把别的地方的丧坤吸引过来。他也不要求跑多远，每组能引过来5000多个丧坤就可以。如果效果好的话，明天就可以再多引点过来。几人商量了一下路线，定好回来的集合点，便出发了。萧南带着穆婉清很快到了紫金山度假区。萧南下车，把音响放在车顶。空龙扛啷扛啷扛，空龙扛啷扛啷扛，空龙扛啷扛啷扛，空龙扛啷扛啷。没一会儿，便有不少丧坤听到声音从四面八方向这奔来。萧南见时机差不多了，便开动车子向回赶，和后面的丧坤群拉开一小段距离后，便将车速降到和丧坤群的速度相当。就这样一路不急不躁地开了有3个多小时，终于到达集合点，所有人便开始收割起来。最后一清点，总共收获4000个晶体。跑了这么一路，浪费了几个小时，就引来这么一点，这是不是也太差了点？算了，等其他3组人回来看看再说吧。之后的2个小时内，唐颖小组和叶灵小组开着车相继赶来，最后将所有丧尸清理完毕后，最后一清点，获得晶体7000多个。萧南，我觉得这都不少了呀，这徐彤他们还没回来呢，他们要是也能引回来3500个，那咱们今天岂不是能获得14000多个晶体？而且大家既轻松又安全，我觉得挺好。也许是自己太急于求成了吧，老是想赶紧让自己的时间能量多起来。算了，饭要一口一口吃，也不能太心急了。等了1个小时，也不见徐彤他们的影子，用对讲机也没能联系上他们。给他们安排的路线应该早就到了才对，总不能这个点了还在对讲机的通信范围之外吧？徐彤那边应该是出了什么状况，走，跟我过去找找。此时，在距离萧南所在位置10余公里的地方，徐彤和他的2名女组员正被一群男人围住。臭女人，差点着了你们的道，要不是老子手里有枪，就在你们手里了。说话的这个男人对徐彤他们很是忌惮，刚刚他们这边200多人围攻徐彤他们，居然还被他们打了几10个，要不是他及时用枪将几个女人打伤，估计自己带的这些人都不够人家打了。你们真是好大的胆，知道我们是谁团队的人吗？我管你们是谁团队的人，闯进我李闯的势力范围，就得按我的规矩来。你们2个给我上，把这几个娘们都给我绑了。很快受伤的徐彤他们全部被捆绑了起来。当看到他们手臂上显示的时间能量时，李闯和他的手下们惊呆了，他们当中最低的都有1000年时间能量，而徐彤更是高达3000年。李闯突然有点心虚，不知道是不是惹了不该惹的人。既然已经到这份上了，这仇肯定是结下了，何况自己团队的背后也是有靠山的，这几个娘们跟背后的大佬比还差得远。要是将这几人的时间能量搞到手，自己岂不是就有了6000多年时间能量？到那时自己也可以在这海城有一席之地了。现在立马将你们手臂上的时间能量传输给我，否则我把你们全嘎了。你别做梦了，我告诉你，你敢嘎了我们，你和你团队的所有人都会下去陪我们的，我们老大萧南绝不会放过你们的。萧南是个什么东西？我怎么没听说过？他再厉害，能厉害得过我手里的枪吗？闯哥，我倒是见过这个叫萧南的人。前些时候我在海城艺术学院亲眼见到萧南他们团队在那里一天嘎了近2万只丧坤。他团队的人虽然不多，但个个都很厉害。闯哥，我觉得咱们还是要注意些。2万只丧坤一天就被嘎光了，那得多牛逼的团队才能干得出来？李闯心里有点发怵，他有些犹豫了，万一真要把这几个女人嘎了，一旦被那萧南发现了，他岂不是要来寻仇？虽然自己的团队里现在有500多人，但是里面能战斗的也就1半不到，没多少顶用的。你们把时间能量传给我，我放你们走。想要时间能量没有？有本事你就嘎了我，我萧老大会为我报仇的。还真以为我怕你们那什么萧老大了？好，今天我就成全你，看你老大怎么找我报仇。李闯是真动了要嘎掉徐彤的想法了，他发现只要有这徐彤在，其余2个女人就有主心骨，根本不会配合自己。不如就先嘎了他，再把剩下那2个女人时间能量搞到手，那我就有3000多年时间能量了。然后我再找背后的大佬寻求帮助。想到这，李闯一狠心就要开枪。动手，那个拿枪的留下，剩下的全解决了。叶灵，给他们检查一下。问题不大，放心。你们小组带徐彤他们回别墅区做进一步治疗，我不会让你们白白受伤的。今天我要让所有人知道，敢动我萧南的人会是什么下场。那老大注意安全，我们先走了。自己留1天时间能量，把其余的都传给我。你别做梦了。哦，这么硬气，在我面前装硬气，纯粹是自找苦吃。快点，我的耐心是有限的。等等，我给。看到李闯将时间能量传给了自己，萧南满意的笑了。好了，现在告诉我你的营地在哪，我要把你送回去。李闯一听，说的怪好听，还把自己送回去，这不就是想端自己的营地吗？
反正自己估计是活不成了，他也不打算把营地位置告诉萧南。不说是吧？那你另一条手臂也别要了。有本事你给老子个痛快！萧南，那边有车过来了。只见远处有一条长长的车队正朝这个方向驶来。都做好准备，只要是冲我们来的，一律杀无赦。听到萧南的命令，所有人保持好战斗队形，就准备给对方致命一击了。车队慢慢的开了过来，只见对面车队里下来3个人。萧老大，萧南一愣，萧老大，您不认识我了？之前我们在艺术学院的时候见过，我叫陈旭。听他这么一说，萧南倒是有点印象了。这陈旭就是在海城艺术学院食堂要加入萧南团队的那个人，但是没有觉醒异能。哦，想起来了，你好，陈旭兄弟，你们这是准备干啥去？这么大阵仗？哎，别提了，那天你们走了以后，我们3个就跑出去了，正好遇到红星社区联盟的人，我们就加入了他们。再后来我们也觉醒了异能，混了个小队长，勉强能吃饱饭。现在联盟这边有个小团队的人，被这边联盟的人给抓了，我们准备过来跟他们谈谈。说完，他看了看满地的尸体。萧老大，这是哪个不开眼的惹着您了？可是够惨的。你看看，认不认识？李闯，哈哈，老天真是开眼啊！让你个不长眼的混蛋惹上了萧老大。怎么，你认识他？何止是认识，特么的就是这个败类抓了我们联盟团队的人，我们正要去他营地跟他谈判呢，没想到他先在您手里了。这么说，你知道他的营地在哪？当然知道，怎么了萧老大？你是想？对，我正想带人去灭了他的营地。我想好了，我带你们去营地。晚了，你已经没有利用价值了。陈旭兄弟，还麻烦你给我带个路。陈旭一听，他当然求之不得，本来他也是要去李闯营的谈判的，这下好了，都不用谈了，等萧南清理完，他们直接领人就行了，这不更省事了吗？对了，萧老大，这李闯的背后有个大团队撑腰，而那个大团队的背后就是对方联盟里的大基地如意集团，据说那里有近5000多名幸存者。一听到如意集团，萧南就想起来了，这集团他知道，末世前那里就有多达10万名员工，是当地有名的企业，而且在萧南前世的记忆里，末世降临后，这如意集团在海城市很吃得开，他们基地里可谓是人才济济，据说他们的头目也就是集团的老总，不光自身实力强悍，而且背景深厚，一般团队没有敢惹他们的。这个李闯的营地，我今天一定要灭的，不管他背后的势力有多强大，只要敢动我的人，我就一定会让对方付出代价的。随后陈旭坐上了萧南的车，向着李闯的营地驶去，来到李闯的营地门口，让你们的人在后面跟着，看到你们要找的人提前说声，别让我的人给误伤了。好的，萧老大。你们是什么人？来这干什么的？营地里不停的有人跑出来支援，但都撑不了一会儿便被歼灭。陈默，你们几个进去从左边搜，我从右边搜。好的，老大。营地的一间地下室里，你们是这营地的人吗？不是，我们是被这的人掳来的。穆婉清随即施展偷听心声，然后对着萧南点了点头。这的人已经被我灭了，你们自由了。恩人，感谢你救了我们，只是我们现在没有地方可去，您看在我们无依无靠的份上，能不能收留我们2个？我们一定会好好报答你的。你们手臂上的时间还有多少？还有10天。不好意思，你们太弱了，我的团队不收废物，你们好自为之吧。恩人，我们俩都觉醒了异能，您能不能给我们个机会？什么异能？说来听听。怎么说呢？我的异能就是可以让人的体质在一定时间内变得很强。法术系异能，你的加持术。加持术，顾名思义就是如果一个人是1万时间能量的体质，那么被加持术加持后，就可以变成2万年甚至更多时间能量的体质。这个加持的高低和时长取决于加持术的等级。萧南现在有9万多年的时间能量，只要他的异能是真的，那他的体质应该可以升到10万年级别。那你施展异能给我加持一下，我看下效果。好的，恩人。萧南顿时感觉自己的体质猛地一增，好似突破了10万年大关一般。有了他，以后团队成员再出去执行任务，就有必要带上他。现在他的异能等级还很低，等级被提高后，加持效果会更好，这绝对是自己团队的一大助力。不错，你的异能对我有用处，我可以破格收留你。谢谢恩人。你的异能又是什么？我的异能可以让别人的异能变强。法术系里的异能强化术，有了这个异能的助力，所有团队成员的战斗力都会大大增加。今天真是捡到宝了。你们俩叫什么名字？我叫焦远，旁边这个是我妹妹焦甜甜。你们姐妹俩的异能都还不错，从现在开始，你们就是我团队里的成员了。但是我要告诉你们的是，到了我那里，可不是去享清福的，必须要服从我的命令和安排。好了，跟我们走吧。萧老大，您实力这么强悍，不如就把我也收了吧。看到陈旭真诚的眼神，萧南没有说话，他才不想卷入到他们联盟之间的纷争中去。他现在最主要的任务是不断增强自身实力，其他的他都不关心。陈旭兄弟，你已经加入联盟了，虽然我没收你，但是我可以和你们联盟合作，这样以后你们联盟可以帮我往紫金山那里引桑坤，只要引到我指定的地点，剩下的你们就不用管了。之后所得的晶体咱们28分，怎么样？
陈旭本来就没抱多大希望能加入萧南团队，因为自己的实力太弱了。但听到能和萧南合作，当然求之不得。萧老大，我回去就跟联盟里各团队的老大商议商议，您放心，别管他们愿不愿意，我反正是一定会和你合作的。好。之后萧南带着队员回了紫金山别墅。回到别墅，萧南先去看望了徐彤三人，见他们在叶灵的治疗下伤口都已愈合，他才算放了心。晚饭过后，萧南将今天所得的11000个晶体拿了出来。晚清，你拿6000个晶体，分500个给胶原姐妹，剩下的分给各个小组的组长。等处理完这些事情后，萧南将剩下的晶体全部吸收了，而他的时间能量也达到了104000多年，他的体质又跨过了一个门槛，突破了10万年大关。现在萧南的体质可以说已经不再惧怕常规热武器的攻击了。次日一早，萧南将所有队员召集起来，总结了下昨天引丧尸的经验。一番探讨后，为了安全起见，今天规划2条路线，一条由唐颖和叶灵2组人一起，另一条由鲁优和陈博2组人一起。林诗诗小组看家，我和穆婉清小组在集合点等候出发。此时，李闯营的门口聚集了大量的人。这是什么时候发生的事？秦老大，看样子应该是昨晚发生的。查了吗？是不是对面那联盟里的人干的？问过了，对面联盟里有个团队说不是他们干的，说是紫金山别墅区一个叫萧南的人做的。萧南，你们有认识这个人的吗？秦老大，我好像知道这人，我听说前段时间在海城艺术学院一天灭掉2万只丧坤的那个团队的领头人。那有没有查明是什么原因，让萧南他们对李闯的营地下此狠手的？打听过了，说是因为李闯打伤了萧南团队的人，萧南为了给队员出气，就灭了李闯的营地。萧南的团队有多少人？有去了解过吗？没详细了解过，但是我听说他们总共就不到30人。不到30个人，灭掉2万只丧坤，这是人吗？算了，自己又不是给李闯背后撑腰的人，这事还是先告诉给李闯幕后的孙老大再说吧。既然是李闯和萧南之间发生冲突，才造成了李闯营地被灭，而且这萧南也不是对面那联盟里的，这事等我回去给孙老大商议一下，再做打算。在这期间，你们这些团队不要主动去招惹萧南的人。众人见秦老大都这么说了，当然点头同意，连秦老大都不敢招惹，他们才不会傻不拉几的去触萧南的眉头。从这一刻起，萧南在这紫金山区已经算是威名远扬了。而此时的萧南还不知道自己的威名已经传遍了整个紫金山区。喂，呼叫萧南，陈旭开车来了，说是要找你。叫他们来这个集合点找我。萧南对于和陈旭的合作还是挺重视的，毕竟由陈旭他们联盟的人往这引丧坤，那自己团队里面的人就不用跑那么远了，这也无形当中降低了风险。没一会陈旭便开车到了。找我啥事？是这样的，萧老大，今天一早联盟里大大小小150个团队的头目开了个会，我给他们传达了您想要引丧坤的想法和合作计划，经过商议，大部分人都没有异议，而且他们已经回去做准备了，从明天开始就可以实行了。我过来就是跟您说声，您明天让您的人在这候着就行了。听到陈旭的话后，萧南用赞许的眼神看着他，这陈旭做事效率还真不是一般的快，怪不得这小子在他们联盟里这么吃得开。你们营地里的幸存者很多吧？也就不到1500人吧，大部分都是拖家带口来的，真正能顶用的也就一半。对了，萧老大，你的营地里还搞这个？萧南仔细一看，紫金山皇家1号会所，只有你想不到的，没有我们做不到的。这么思远和梁红他俩是真会玩，卡片都给整出来了，怪不得这2天他们没动静，看来心思都用在这上面了。怎么陈旭兄弟，你想体验一下？不，我就是好奇问问，但是以后有机会的话，呵呵。两人对视一眼，都笑了起来。这时萧南的对讲机响了起来。萧南，我们快到了。收到，走，我的人引了一波丧坤，正在赶来。既然你赶上了，那就看看流程。好的，萧老大。没一会儿，唐颖和叶灵便开着车出现了，而他们车的后面则跟着一群丧坤。看样子少说也得有5、6千只，今天的效果应该还不错。把丧坤引到指定位置后，胶原姐妹立马给唐颖和叶灵他们加持体质和强化异能。很快丧坤群被清理完，最后一清点总共得到5500个晶体。萧老大，你这清理丧坤的速度也太快了吧！等着，我现在就回去做准备。而此时在紫金山区西部片区的一座酒店里，孙老大，情况就是这样，您看我们下一步该怎么做？被称作孙老大的中年男子就是李闯背后的人，他也是这个联盟里面实力最强的团队，而他的背后就是如意集团基地。秦明，你给联盟里所有的团队头目说一声，以后不要去主动招惹萧南的人。现在大家的主要任务是找物资、清理丧坤，没必要跟不相关的人起冲突。何况咱们现在还和对面联盟那边摩擦竞争不断，没必要在这时候再给自己树立个敌人。然后他拿起桌子上的一把手枪，等咱们腾出手来了，再去会这个萧南也不迟。孙老大可不会因为一个李闯就头脑一热去跟萧南火拼，这世道哪有什么情义可言？保存实力和提升实力才是王道。等自己实力强大，都不用自己出手，对方就得乖乖的主动上门赔罪。但是现在还不是时候。一眨眼半个月过去了，
在陈旭他们联盟100多个团队的合作下，萧南的时间能量达到了40万年之多。穆婉清、林诗诗、鲁优、唐颖、叶灵都突破了2万年时间能量。现在萧南整个团队的人数已经达到了50人，最低的也都到了5000年时间能量。而陈旭联盟那边和萧南的合作实力也是得到了快速的提升。这天晚上几人正在吃饭时，别墅一阵剧烈的晃动。都别慌，一个小地震而已，看把你们吓的。这是小地震吗？抖得这么厉害？对呀，屋顶上都掉灰了。在我眼里，这就是小地震，往后比这强的地震多了去了，这才哪到哪。不过你们不要怕，这别墅区安全的很。在萧南前世的记忆里，从这一次地震开始，往后的一段时间都会有大大小小的地震。紫金山别墅区在数次的地震中都安然无恙，这也是他把庇护所选在这里的原因之一。也是从这次地震开始，袭扰世界2个月之久的寒流彻底结束了。从明天开始，气温会逐步提升，丧坤的行动速度也会变快了。之后还有地震、海啸和风暴等天灾肆虐，实力弱的幸存者就会被无情的淘汰掉。次日，广场集合点，萧南他们已经消灭了一波丧坤。怎么样？是不是觉得丧坤跑得比原先快了？是的，也不知道怎么了这是，难道是我引来一群跑步运动员？什么跑步运动员？我告诉你，从今天开始，你们要多加注意，这些丧坤的速度会比以前快得多，动作也敏捷了。你和你们联盟的人都通知一声，别让他们再在丧坤手里了。萧老大，为什么会这样啊？别问为什么，把我的话记心里就行。对了，昨晚的地震，你们营地没事吧？谢萧老大关心，营地没事，但是这地震倒是让不少丧坤开始扎堆了，估计是动静太大导致的，这反而让我们引起来方便多了，只不过他们速度变快了，一次不敢引太多。每次少引一点，可以多引几次。还有，我们联盟地盘上的丧坤，估计再有几天就引得差不多了。现在我们联盟里面已经有团队开始把目标投向了对面联盟的地盘，这都半个月了，对面地盘上的丧坤没见减少，他们清理不给力，我们帮他们清理，哈哈。这丧坤又不是谁家的，谁有本事谁清理。但是既然做到这一步了，那肯定少不了冲突，让你们的人多加小心啊。放心吧，萧老大，我们联盟被对面联盟压着打的时代已经过去了，敢跟我们斗，定会让他们吃不了兜着走。而此时，紫金山区孙老大联盟的势力范围内，陈旭联盟这边的几个团队和孙老大联盟里的几个团队对峙了起来。你们东部联盟的这几天老是往我们西部联盟地盘跑什么？前几次没跟你们一般见识，今天你们居然还来！我们过来帮你们把丧坤引走，你们不但不谢谢我们，居然还阻止我们，真是狗咬吕洞宾，不识好人心呢。我们地盘的丧坤我们会自己慢慢清理，用不着你们瞎操心。不是我说你，就李铁你的团队，一天能嘎几个丧坤？有200个吗？你的团队实力还是可以的吧？那些实力弱点的，估计一天100个也嘎不了吧？等你们把这里的丧坤清理完，得猴年马月了。被叫做李铁的男子听到这些话后，顿时脸色有些难看，但是对方说的也是事实。自己的团队有800多名幸存者，一天能嘎掉200只丧坤就不错，其他的那些小团队就可想而知了。我们就是清理个10年8年的，也不用你们来帮忙，我劝你们赶紧走，要不然就别怪我们不客气。嘿，巧了，今天要是从这里引不走丧坤，我王姓倒过来写。这样的一幕，在东部联盟和西部联盟的交界处每天都在发生。当晚，西部联盟的秦明带几个人来到了孙老大的营地。孙老大，东部联盟那边最近是越来越猖狂了，3番5次的进入咱们联盟的地盘，把我附近的丧坤都给引走了。是啊，孙老大，照这样下去不行了，你赶紧想想办法吧，真不行咱们就跟他们拼了，压压他们嚣张的气焰。秦明，你怎么看？据我所知，东部联盟那边只是想来我们的地盘引丧坤，倒是没有主动攻击咱们联盟的营地，为了这大动干戈，有点得不偿失。而且我听说他们最近一直在跟紫金山的萧南团队合作，东部联盟负责引丧坤，萧南的团队负责清理，完了把所得晶体28分成，所以东部联盟那边很是上心，估计是自己地盘上的丧坤快没了，才想引我们这边的。那你的意思是？我觉得与其让东部联盟的一直来咱们地盘引丧坤，倒不如咱们也跟萧南合作，咱们也引丧坤给萧南，这样东部联盟就没辙了。萧南给东部联盟的分成是多少比例？东部联盟2成，萧南8成。太少了，和萧南合作不是不可以，但是这个分成不合适。秦明，你明天带人去找萧南谈一谈，就说我们西部联盟也愿意和他合作，只不过分成要5-5分，如果他同意，我们也可以把丧坤给他源源不断的引过去，如果不行，那我们就留着自己慢慢清理，别人谁也休想染指。听到孙老大这么说，几个团队的老大有些气馁，看来这孙老大现在没打算替他们出气。还有，你们也不用担心，用不了多久，如意集团的乔老大就会腾出手来帮我们了，到时候我们就可以一举将东部联盟收服，明白了吧？几人一听孙老大说如意集团的乔老大要帮忙，顿时就来了底气，有这么大的基地帮忙，灭掉东部联盟还不是早晚的事。行了，你们都先回去吧。第二天一早，萧南便听到对讲机里陈博的呼叫声：老大，有人找您。谁这么大清早的就来找我？
他说他叫秦明，是西部联盟的，过来找你谈合作的。看来这西部联盟的人看到东部联盟的去他们地盘引桑坤，坐不住了，叫他在门口等着，我一会就到。等肖楠到大门口时，秦明已经在这里等候多时了。肖老大，你这别墅区可真是气派，有啥要跟我谈的，赶紧说吧，我比较忙。是这样的，肖老大，我受我们联盟的孙老大之托，代表西部联盟前来跟您谈谈引丧坤的合作。我们也打算将我们联盟地盘上的丧坤引到你这来。可以啊，只要能给我引丧坤，我来者不拒。但是我们孙老大有个条件，就是得到的晶体得55分成。其实秦明也知道孙老大的这个要求有点过于太贪，但是没办法，他只能照孙老大说的做。你们那什么孙老大是没见过晶体吧？这么敢要，你回去转告他，想和我合作就按我的规矩来，28分不如商量。行了，你走吧，我还有事。秦明猜到肖楠肯定会不同意，但是没想到他拒绝的这么干脆。可是他不能走，他此次来还有另外一个目的。肖老大，我刚才代表的是西部联盟，既然和西部联盟的合作谈不拢，那就不谈。现在我只代表我自己的团队和你谈合作，你看可以吗？你说，对于你的28分成，我和我的团队可以接受。我的地盘离您这里不算远，我可以往您这引丧坤。当然，我只代表我个人团队，跟西部联盟没关系。秦明他昨晚回了营地后就在思考这个问题，他知道孙老大提出的条件，肖楠肯定是不会答应的，但是他却想和肖楠合作。最近一段时间，他已经看到了东部联盟那边的变化，他们的实力就是在急速增长，已经强过了西部联盟。归根结底，就是因为东部联盟和肖楠合作才形成了今天的局面。可惜孙老大没有眼光，但是他秦明可不傻，有了时间能量才是资本，才能让自己和团队的实力变得更强大。肖楠看了秦明一眼，背着联盟和自己私下合作，感觉这人不光胆子大，城府也够深的。可以，只要你将丧坤引到我指定的地方，其他的你就不用管了。但是肖老大，你得稍微配合我一下。怎么配合？是这样的，我那里虽然离您这里不远，但是也不近。这一次两次的还好，时间长了，我怕我的人吃不消，中途弄出乱子。您看您能不能另外选个离我那稍微近点的清理地点，这样效率能快点。你一天能引多少丧坤，还得让我专门再开辟一个集中清理点。肖老大，您放心，绝不让您失望，位置我都帮您选好了，那里有个公园广场，当做清理点正合适。行，我下午带人过去踩点，你让你的人明天开始准备就行了。合作愉快，肖老大。我还真想见识见识，这小子难道有什么绝招？肖楠很好奇，这秦明如何在他们西部联盟眼皮子底下把丧坤搞到他地盘周围去。秦明走后，肖楠直接来到了广场集合点。咋回事？今天怎么就引来这么一点？别提了，肖大哥，我们东部联盟地盘上的丧坤都引得差不多了。今天我们都是去西部联盟的地盘引的，可是西部联盟的人都学精了，知道斗不过我们，就背后使坏。我们好不容易引到点丧坤，他们就从后面打扰，又把丧坤给引散了。结果费了半天功夫，就搞来这么一点。肖楠一听就知道是西部联盟想出来对策对付东部联盟了。怪不得秦明一大早的就来找自己，原来他们早就有对策了。肖楠什么也没有说，他装作什么也不知道，只要他自己能收到晶体，这两个联盟怎么都跟他没关系。第二天一早，肖楠便带着人去了秦明说的公园广场。只见一排车辆向这驶来，车后面跟着一大群丧坤，而且速度不慢。肖楠的人也不含糊，直接就开干。最后一清点，11000多枚。肖老大，这一波是我自己地盘上的，也差不多就这些。你们清理完，今天就可以先回去了。这只是个开胃菜，明天才是正儿八经的正菜。秦明，我可先把丑话说前头，你可别耍我。你要是让我和我的队员在这浪费时间，我可饶不了你。放心吧，肖老大，我秦明不干没把握的事。明天您请好吧。不过我也得跟您说好，我引的次数少，但是每次的数量会有点多，您让您的人可准备好。你只管引，我们就是不怕多。好，时间不早了，我们先回去了。肖老大，明天记得来早点。好。看着秦明的车队远去，肖楠更纳闷了，这小子哪来的底气，他就能保证桑坤都能往他地盘上去？随后肖楠他们便去了广场集合点。此时秦明的营地里，秦老大，东部联盟那边都欺负到我们头上了，你说咱们该怎么办？孙老大的意思就是让我们先忍着，可我们忍不了。秦老大，你说话有分量，要不你再去跟孙老大说说，咱们不能再这么忍让下去了。召集团队跟他们拼个鱼死网破。各位老大先别着急，孙老大那边已经说了，让我们等如意集团腾出手来再对付东部联盟，这时候我也不好再去找他干扰他的决定。那怎么办？东部联盟的天天来我们地盘，我们就这样跟他们耗着吗？现在他们不光是引桑坤了，还对我们的营地动手，这相当于对我们开战了吧？秦老大，你的地盘不在前方，你是不受影响，可是我们不行啊。对啊，秦老大，我们都是一个联盟的，你不能因为东部联盟的人没袭击你的营地，就对我们不管不顾。此时不满的情绪就要转移到秦明的头上来。秦明的地盘在西部联盟的后方，的确不会首先受到东部联盟的冲击，这也让联盟里很多团队的人感到有些不满。好了，大家心里有怨气我也知道，可是孙老大发话了，
我也没法违背不是，但是我秦明看到各位受东部联盟如此欺压，绝不会坐视不管。东部联盟那边不就是想从咱们地盘上把丧尸引走吗？你们可以把丧尸都引到别处去，让他们见不着，他们不就消停了吗？秦老大，你说的怪轻巧，还把丧坤引到别处去，引哪去？都引到后面来，后面的团队他们愿意吗？听我说，咱们都是一个联盟的，各位有难，我秦某人怎会袖手旁观？你们不是怕把丧坤引到其他团队的地盘，容易引起内部矛盾吗？那行，我秦某人愿意将那些丧坤引到我的地盘上来，而且也不用各位太耗费人力，我自有办法。秦老大，你此话当真？我秦某人说话算话，为了联盟的利益，牺牲我个人的利益又何妨？秦老大好气魄，你放心，等把东部联盟的那帮人摆平了，以后我团队清理丧坤得到的晶体，拿1成出来给你作为补偿。秦老大，你说不用我们太耗费人力就能把丧坤引过来，不知道你说的是什么办法？这附近最高的那座楼知道吧？紫金山区的防空警报器就在那上面。一听到防空警报器，众头目顿时全明白了，这玩意儿要是没坏的话，绝对好使。各位老大，我会安排人每天夜里把警报器拉响的，你们回去好好准备就行了。听到秦明这般说，这些头目们都放了心。秦明这个办法简直再合适不过了，将丧坤转移，让东部联盟的人无丧坤可以。就这样和秦明合作的10天时间里，萧南的时间能量突破70万年，而秦明那边的丧坤也被清理的所剩无几。10天后，萧老大，最近我这边可是一点丧坤也没引到，我就是来向你讨教讨教，看看您能不能给我指点指点。不好意思，我说过了不参与这些琐事，你要没别的事，我就先回去了。哎，萧老大，先别走啊！我不是让你出主意怎么对付西部联盟，我是让你给我指条明路。其实啊，你们就是猪脑子，西部联盟那边引不到丧坤，你们不会去其他地方引吗？你们东部联盟东面是和高新区挨着吧？你去那里引不行吗？你们和高新区那边没什么过节吧？这个方法我也想过，但是人家那边也不一定愿意啊。我们这边和西部联盟的斗，可不能再跟高新区那边的团队发生矛盾了，何况那里离您这里太远，引一次太麻烦。首先你要是和高新区那边没有过节，你完全可以和人家合作，一锅饭不要总想着自己吃，多变通一下。至于距离的问题，这就更不是事了，你完全可以找一个合适的位置，我派人过去就是了。陈旭被萧南这么一点，直接茅塞顿开。萧老大，我就说有困难还是得来找你，那我明天就安排这事。此时秦明的营地内，秦老大引来的那些丧坤呢？怎么都没了？哎，不瞒各位，最近一段时间总是有几伙人来我地盘偷偷引丧坤，当时我这营地门口全是丧坤，我们也不敢出来，只能眼睁睁的看着他们为所欲为而无能为力。会不会是东部联盟的人干的？他们本来就想抢我们的丧坤来着。我说秦老大，你当时怎么不派人通知我们呢？我也想啊，可当时门口丧坤这么多，我的人不敢出去啊。这段时间我们所有人都窝在营地里，大气都不敢出，生怕引起丧坤攻击。你们说会不会是紫金山的萧南干的？萧老大，是他们自己猜的，我可没往你身上推啊。秦老大，走，咱们一起去找孙老大，看他怎么说。走，我秦某也咽不下这口气，咱们这就去找孙老大。说完，秦明便带领众头目驱车前往了孙老大的营地。